我直播请路人免费吃大餐，可吃完后却遭到了他无情的谩骂。直播间的网友们更是对我进行疯狂轰炸，就连钱揣兜里的老板也差点把我暴击。而这一切都因为我直播间的奇葩标题：请一个路人吃饭，然后用游戏币进行付款。起初网友们只觉得我是在为了热度吹牛批，可当我拿出游戏币的那一刻，直播间所有人都傻眼了。而我之所以这么不怕死，只因我觉醒了直播整活系统，只要完成任务就能获得丰厚奖励。此刻我开着直播在原地盘算良久，做了几次深呼吸后，这才拿着手机走了出去。毕竟这可不是简单的搭讪，这可是坑人的操作。既然是坑人，那自己肯定是要找一个看上去比较弱小的路人，不然到时候别人追着自己锤，那可就哭都来不及了。而在我直播间标题的作用下，观看人数更是疯涨，他们都想看看我是不是真的会做出这种事，笑死我了！这样做的话，真的不会被人打吗？主播瞎转悠什么呢？快点找人请吃饭呀！我看刚才走过去那个肌肉男就很好，就请他吧。我看了一眼观众所说的那个肌肉男，那肱二头肌都快有自己脑袋大了，而且一般健身的人很多朋友也都是健身的，一想到自己会被一大群肌肉男包围，我不由得咽了咽口水，定要找一个弱一点的，最好是跑不过自己的人。接着我又开始在大街上寻找起来，突然眼前一亮，我注意到前面有一个穿牛仔裤的女生，看上去挺安静的，就决定她了。我鼓起勇气走上前打招呼：“你好，请问是一个人吗？”牛仔裤女生闻言回头：“有事吗？我想请你吃饭，可以吗？”我直截了当，但心中也是有些紧张，自己也是第一次邀请女孩子吃饭。直播间的网友们同样紧张得很。开始了，还是一个挺漂亮的妹子，答应她，快答应她。结果女孩微微一愣：“不用了，我对图谋不轨的人没兴趣。”随即便转身离去，再次留下我一人在原地。哈哈哈哈！哪有主播你这么耿直的人？你好歹先聊聊。这个女生逃过一劫，看来她还是挺理智的。我不死心，紧接着又一连询问了几个女生，得到的答复却都是拒绝。对不起，我刚吃完饭，请我吃饭就不必了，你直接把饭钱转我吧。正当我准备放弃的时候，正前方出现了一个美女，身穿碎花长裙，气质很不错，看上去文文静静，十分娇弱的那种，一看就很好说话。再试一次吧。于是我走上前，还改变了一下话术：“你好，美女，吃饭了吗？”碎花女生闻言微微一愣，确定我是在和她说话之后，这才回答：“没吃啊，怎么了？”我心中一喜，是这样的，我想请你吃饭，随便去哪都可以，请问你愿意吗？女孩更加猛了：“吃饭？为什么？”她的俏脸上满是不解，她还从来没有遇到过有人一见面就要请人吃饭的。我想了想，决定改变一下说法，因为我觉得人群中的你实在是太耀眼了。我第一眼看到就觉得心跳得很快，可能这就是缘分吧。缘分告诉我今天一定要请你吃饭。我满脸真诚，把女孩看得一愣一愣的。直播间直呼不要脸，太无耻了，骗人就骗人，居然还能说出这种话。我本以为女孩也会拒绝，但是让人没想到的是，碎花女孩稍微思考了一下之后，居然直接答应了我的请求。行，我接受你的邀请，那吃什么都可以吗？你居然真的同意了，快，终于有人答应了，快上才艺啊！我见到碎花女答应了也满是惊喜，连忙回答：当然，你想去哪都行，你来定。女孩环顾四周，一阵沉思，就那家猪脚饭吧，我觉得挺不错的，第一次见面就别吃太贵了。此言一出，我和直播间的网友们都一阵美丽，这么善良而且漂亮的女孩子上哪找啊？连我心里都生出一丝愧疚，一时间都不想到时候让她尴尬。但是我随即很快将这个念头驱除，还是系统的任务比较重要。很快二人便走了进去，二位吃点什么猪脚饭？两人进店找了个位置坐下。此时离吃完猪脚饭还有很长的时间，我只能想办法找话题。你这么好看，一定有很多人追你吧？林清柔微微一愣，摇了摇头，没有，我都没有谈过恋爱呢。闻言我想起了一个哲理，越是漂亮的女孩子越是没人追，因为大家都觉得自己配不上她，可能是男孩子都觉得自己配不上你吧。这话一出，林心柔的脸顿时红了，半边咀嚼的动作都停顿了一下，似乎有些害羞。哪有，我则是满脸争吵。林心柔没有说话，只是红着脸埋头吃饭，因为从来还没有一个男生这样夸赞过她。我靠，这主播还挺会撩妹的，情话都是一套一套的，肯定是个渣男。我一边看着手机，一边掐着时间，时刻注意着林清柔碗里面的饭量，心中更是忐忑万分。这种整蛊别人的事情我还是第一次做，相比较于我，反倒是直播间的人更加着急。主播也该准备结账了吧，就等着看这一刻了。好刺激，已经开始感到尴尬了，脚趾已经不自觉开始抓地，好想看这个妹子待会的表情。林清柔碗中的猪脚饭已经开始见底，我知道时候到了。见林清柔也快吃的差不多了，我这才鼓起勇气对着店老板招了招手：“老板，结账。”林清柔见到我准备结账，又忽然有些不好意思：“要不还是我来结账吧，你都没吃，第一次见面还是不要让你请。”说着便要从包里掏钱结账。见状我连忙拦住，都到这一步了，自己也不可能退缩，硬着头皮也要用游戏币结账。直播间也是再次对林清柔产生了好感，多好的女孩，说好了请她吃饭，还准备自己掏钱，人美心善。我的一番话让林清柔只好打消了结账的念头，同时心中对于我的感官又好了不少。这时老板走了过来，看着我说道：“你好，一共是20元，20元吗？”我嘴里重复一遍，想缓解一下心中的紧张，说着便伸手在口袋里掏钱。沙雕网友们等的就是这一刻，顿时都激动坏了。开始了，兄弟们注意！此时直播间的在线观看人数也疯狂上涨，已经来到2000开外。只见我不紧不慢地从口袋里掏出系统给的游戏币，面值100，叫做比欧。当我将这张比欧放在桌子上的时候，老板只是瞄了一眼，随即说道：“不好意思，这个猪脚饭是20块钱，1块钱不够的。”此时我也明白，老板就是没细看，把这张比欧当做1块钱硬币。
见此，我只好硬着头皮说道：“老板，这张是100的，不是1元。”店老板闻言也是一愣，随即笑了笑：“小伙子，你可别逗我。”我咬咬牙，又将这张比欧直接递给老板：“你看嘛，这不是100的吗？”店老板接过比欧，果然看到了上面的100面值，只不过这面额是够了，但是这硬币自己没见过。店老板顿时眉头紧锁，低声询问：“小伙子，你这是纪念币吗？”一旁的林清柔也没有见过这种奇怪的钱币，也是看向我，想要知道答案。一般纪念币都是比较稀少，陆贤居然愿意用这个来买单，不是纪念币。我摇头否认。此时我心中的羞耻感现在已经一度膨胀。那就是什么？老板接着问道。我低着头，心中一横，算了，丢人就丢人吧，直接开口说道：“这是比欧。”什么是比欧？欧元吗？还是哪国的货币？小伙子，我们这边不收外汇。老板和林清柔脸上都写满了疑惑，他们只听说过欧元，哪里听说过什么比欧？比欧是奇迹时刻里面的货币。我解释的声音越来越小，直到听不见。此时直播间的网友们都快要笑疯了，哈哈哈哈！你们快看老板的表情，简直了，不是你真来啊！我都开始尴尬了。此时的老板更加疑惑，奇迹时刻是个什么东西？他完全不明白我在说什么。而林清柔此时却是想到了什么，她一脸震惊地看向我。奇迹时刻，你说的是那个游戏吗？在他的印象中，叫奇迹时刻的东西似乎就只有那个游戏。我无奈，虽然很不想承认，但是也只能点了点头。是的，林心柔和店老板听到这个回答，此时都僵在了原地。什么意思？这是要用游戏币结账？是我跟不上时代了，还是社会已经进化到游戏币也能当钱用了吗？林心柔更是瞪大了眼睛，他没想到这个在路上偶遇的人居然是要用游戏币来请自己吃饭，这是说出去怕是都没人会信，太他妈扯淡了吧！他此时心中1万个草泥马奔腾而过，恨不得找个地缝给钻进去。直播间的网友们更乐，你们看到这个妹子的表情了吗？简直是乐死我了，哈哈哈！我都有些开始心疼这个妹子，太可怜了。妹子心里苦淡，是妹子不说，此时我的心中也是煎熬的很。怎么回事？系统怎么还没有提示任务完成？我只好继续硬着头皮说道：“我给的是100，你找我80就行。”这话一出，老板看了一眼我，随即又看向林清柔，强行压着心中的怒火：“小伙子，你用游戏币结账还要我找你钱？”老板语气中充满了不可置信，声音也不由得提高。整个餐馆的客人纷纷探过头来，想要看看是谁用游戏币结账。林清柔更加绷不住，看向我的眼神里满是震惊、懵逼，甚至怀疑人生。他此时确信眼前这个人绝对是个神经病，请人吃饭用游戏币付款就算了，居然还要求老板找零。他现在简直尴尬的想从这里冲出去。老板此时也忍不了，当即一声怒喝，把正在切菜的厨师给叫了过来。看着这要把我宰了的架势，我冷汗直流。正当我准备说些什么的时候，脑海中熟悉的声音终于响起：“恭喜宿主完成今日任务，获得奖励10万元，请注意查收。”听到这个声音，我这才长舒一口气，心中的大石头也是落地。我现在都已经不敢看向林清柔的眼睛，我知道林清柔现在肯定恨不得把自己给撕了。不过终于是结束了。接着我抬起头对老板说道：“不收迪欧的呀，早说你们这里不收游戏币嘛，那我就手机支付吧。”随即用手机扫了店内的收款码，将20元转了过去。沙雕网友们此时已经彻底乐疯了，没有强大的心理素质是真整不了这活。主播你牛批，请妹子吃饭还用游戏币结账，怎么想到的？哈哈哈！结完账后，二人走出店铺。林清柔此时已经彻底绷不住，本以为和我相遇这是一段美好的缘分，没想到是孽缘。我见他表情不对劲，连忙想解释什么。其实我话还没说完，却被林清柔打断：“别其实了，谢谢你请我吃饭，但是我得回去了，再见。”随即掏出一张20块钱塞进我手里，头也不回的消失在了人群中。在他的眼里，我已经是个神经病的形象了，丢脸丢到姥姥家了，我必须缓一缓。兄弟们，今天的整活直播就到这，我们下次再见。随后我毫不犹豫的关闭了直播。今天丢人丢的已经够多了，不过看到自己余额的那5个零，似乎丢不丢脸也没那么重要。我连忙一阵风似的跑回了家，将自己这个月的房租先交了，又给自己买了点好吃的犒劳一下自己，这才心满意足。翻看了一下自己的私信后台，我还想要找一下有没有人知道那个林清柔的联系方式，和她解释一下，毕竟那么漂亮一个美女，还是很过意不去白天的行为。与此同时，在江城大学的某个女生宿舍内，林清柔正坐在桌子跟前改着自己的毕业论文，但是她越改越觉得烦，越改越烦，脑子里一直想着白天发生的事情，她还是有些气不过。这人怎么能这样吗？这是人能干出来的事吗？没想到自己的第一次被人搭讪，居然是以这样的结果收尾，她实在是忍受不了，心中的尴尬依旧挥之不去，毕业论文也没心情改了，索性直接将电脑狠狠盖上。旁边的室友察觉到林清柔情绪不对，但是一问她又什么都不说，他们也不知道林清柔到底发生了什么。忽然，其中一个正在玩手机的女生连声惊呼：“我去，清柔这不是你吗？”只见她满脸惊讶地看着手机，像是看到了什么了不得的事。众人闻言纷纷被吸引，连忙围了上去。还真是清柔，这什么呀？他们看的正是我白天直播的视频，视频内出现的女主角正是林清柔。林清柔还不明白他们在说什么，疑惑地问道：“你们在说什么呀？”其中一个室友连忙将手上的视频拿给他看：“你自己看。”当林清柔看到这个视频标题的时候，瞬间明白了什么。整活主播直播请美女吃饭，居然用游戏币付款，这究竟是人性的泯灭还是道德的沦丧？原来今天遇到的那个男人是在直播整自己，就说怎么他手上一直拿着一个手机。众人也明白了林清柔今天这么失落的原因，原来是被整蛊。他们连忙安慰：“这个主播也太可恶了，居然整蛊我们清柔，哪有人请人吃饭然后用游戏币支付？这不就是专门让人尴尬的吗？清柔你别太难过，这种人没必要理他。”反观林清柔知道这是在故意整蛊的时候，突然笑了出来，室友们还以为他是被刺激过头了。林清柔却是示意自己没事，知道是被整蛊之后，他反倒轻松了许多。想到今天最后我还想要和他解释，他却扭头就走。林清柔就有些想笑，不过心中对于我还是有些生气，毕竟可是在这么多人面前丢脸了，搞得自己
像个傻子一样。一想到这个，林清柔就想找个地缝钻进去。你们快看，那个主播发了一条道歉的视频。清柔，他对你道歉了。林清柔闻言连忙找到我的直播账号，见到我诚恳的给自己道歉时候，他终于是释怀了。直播效果而已，自己也太较真了。清柔，他说要给你补偿，哎，你快联系他。林清柔则是摇摇头，算了吧，反正他也没骗我的钱，也确实是请我吃了一顿饭，没必要。不过虽然他嘴上这么说，手机里但还是默默关注了我的账号。第二天一大早，我就被手机上不断被关注的提示音给吵醒，拿起手机睁开眼睛，迷迷糊糊的看了一眼，居然账号已经有5万的粉丝了。那么今日的直播任务是什么呢？我有些忐忑，希望不会像昨天一样这么让人社死。接着我打开系统面板，一个任务顿时映入我的眼帘。今日任务：雇几个保镖去明星片场，现场装明星并与粉丝互动。任务要求不得提前说明，不得买通粉丝进行演戏，需要将直播间的名字改成任务内容。看到这个任务的时候，我差点没有骂出来，这尼玛有病吧！雇几个保镖去明星片场装明星，不仅要装成明星，还要跟粉丝互动。光是看到这个任务，我就已经感觉到自己脚趾开始疯狂的抠地板了。昨天还只是在几个人面前单打，现在的情况就不一样了，自己需要在一大群明星的粉丝面前单打，要是被那群粉丝知道了，还不得把自己撕了？没办法，这次任务我只能硬着头皮接下，如果不完成这个任务，系统可就跑了。想到这，我果断从床上跃了起来，穿好衣服之后立马下了楼，在街边随意吃了顿早餐之后，我开始在网上寻找今天哪里有明星接机的地方。这个还是很好找，毕竟很多明星的行程都是透明公开的。一番搜索，我便看到了最近的一个场地会有众多明星拍节目，因为他们到时候只需要自己比他们提前进入会场就行。进去之后赶快跑路，说干就干，我直接就打开了直播，将自己直播间的标题修改成今天的任务内容：挑战雇保镖去明星现场，装明星与粉丝互动。在直播间开启的一瞬间，众多粉丝第一时间挤进了直播间，总算开播了，等得我好辛苦。你们快看直播间的标题！当众人看到直播间标题后，顿时整个直播间都炸了。你是认真的吗？主播这个比昨天的还要炸裂，城里人真会玩，哈哈哈，等不及了。众人都被我的直播间标题给震惊到，怎么会有人能想到这种操作？我看到直播间变得比昨天还要火热，叹了口气，今天这个脸我是必须要丢了。但是现在的当务之急是要雇佣保镖，我只好询问直播间兄弟们，有人知道哪里的保镖比较靠谱吗？我怕被打，沙雕网友们顿时给我出谋划策。听说江城的天龙安保公司不错，里面的保镖都是武生出身，直接去小区保安队找几个吧。见到直播间的回答，我也确定了，就去这个天龙安保公司。说罢便打了一辆车，径直来到了天龙安保公司的门口。您好先生，请问是想要找安保吗？我点点头，那先生您先坐，我给你介绍一下我们公司的保镖业务。不知道先生请保镖是要做什么呢？我待会要出席一个活动，所以想请几个保镖保护我的安全。我厚着脸皮说道。工作人员闻言打量一下我，貌似不是什么出名的人物了，但他还是没有声张，而是继续询问，不知道先生想要雇佣几个保镖呢？我思考了一下，就5个吧，应该够了。工作人员一笑，可以的，先生，我给您介绍一下。只听见工作人员拍拍手，身后顿时走上来3个穿着西装的保镖，不过身高和体型都各有不同。工作人员连走上前介绍，先是指着其中最矮的一个说道，这个是200元一天的，能够起到基本上的安保工作，例如阻拦粉丝、维护秩序之类的。我看着面前这个200元价位的保镖摇了摇头，就这体型还没自己高大，到时候只怕没什么用。见到我摇头，200元价位的保镖脸上顿时一沉。见我不满意，工作人员继续介绍，指着中间的保镖说道，这个是500元价位，200元能做的他都能做，还有洗衣做饭等能力，既是保镖也是保姆。这个500元价位的身材倒是要比200元的高大不少，大概和我差不多的样子，但是我依旧摇头，表示不满意，没有安全感。工作人员只好又介绍最后一个保镖，这个保镖是几人里面身材最高大的，身上的肌肉即使被西装包裹住了也能隐隐看到，威慑力很强。这个是1000元价位的，前面几个能做的他都可以。不仅如此，他还是跆拳道黑带。工作人员在介绍这个的时候很是自信，显然这就是他们店内最好的保镖。闻言我眼前一亮，我走上前摸了摸这个最高大保镖的肌肉，很是结实，简直就像是一堵墙一样，坚如磐石，感觉像是一拳可以打死一头牛的样子。直播间见到这个肌肉保镖也是纷纷感叹，这保镖壮得跟个牛蛙似的，肱二头肌感觉比我脑袋还要大，就他了吧，不请他的话，我感觉你承受不住粉丝的怒火。见此我也是很满意，但是要1000块钱一天，有些贵，想要尝试和工作人员讲价，这个我如果请半天的话，能不能便宜点？工作人员闻言思考了一下，随即点了点头，答应了我的请求。半天的话是12个小时，价位是800，12个小时够了，反正自己就只需要进会场内一下，12个小时还有盈余，成交。我直接大手一挥复好钱后，又意识到一个问题，自己没有车呀，总不能走路过去吧？那也太逊了，这样根本不会有人当你是明星。你们这里有车吗？有的，我们这边可以提供租车。我只好又租了一辆商务车，半天300，花费4300。直播间也刷起了弹幕，4000多呀！主播为了整活，真是下了血本啊！主播这人能处，说到做到，是个实诚人。开工没有回头箭，只见我身后跟着4个人高马大的保镖走出了安保公司，保镖们脸上满是坚毅。在接下来的12个小时里面，我就是他们需要用命守护的人。旁边经过的路人看到这个架势，不知道发生了什么，纷纷加快脚步，但又忍不住回头看，因为我现在的气势实在是太足了。只见4个保镖将我稳稳护在中间，就连下个台阶都要伸手保护。路人都以为这是哪来的公子哥。在4个保镖的簇拥下，我来到路边，只见另一个保镖将商务车开了过来，其他保镖立马上前将车门打开，拥
护着我上车，还不忘用手挡着我的头顶。就这样，4个保镖全都上车，车辆也开始驶向目标明星片场。另一边，江城大学的女生宿舍内，轻柔，你快点，不然我们就要赶不上了。一个女生正在催促着林轻柔，只见林轻柔一脸无奈，正对着桌上的镜子梳妆打扮。不是说11点他们才会到场吗？这么着急干嘛？现在才8点半，怎么能不急？这可是这个综艺第一次来到咱们江城，我已经等不及要去见他们。快！林心柔其实对于明星什么的没有那么感冒，本来也没打算去的，但是架不住小韩的软磨硬泡，她只好答应下来穿戴好衣服。随即2人准备和小韩手挽着手出了门。忽然林清柔注意到了什么，小韩，你带个保温杯干嘛？这么热的天你还要喝热水吗？小韩嘿嘿一笑，故作神秘，等等你就知道了。很快他们便打车来到了现场。综艺现场是一个公园，道路的两边上已经围满了狂热的粉丝，在节目组的安排下，时刻准备欢迎即将到来的明星们。好多人啊！林清柔见到这么多人，顿时产生了退意。这么多人，天气又这么热，她尝试对小韩说道：“要不我们回去吧？这么多人，我们几个怕是进不去。”没想到小韩却是满脸自信说道：“你不用担心，我带你进去。”还没等林清柔反应过来，就只见小韩牵起了她的手，另一只手从包里拿出了一个保温杯，打开了盖，举在自己面前，随即对着面前的人堆喊道：“开水，2开水，烫人的开水，麻烦让一下。”前面的人顿时一惊，纷纷给2人让出一条道路。小韩就这样一只手举着保温杯，一只手牵着林清伟，就这样一直靠着这杯开水前进，直到走到人群的最前端。小韩这才将保温杯盖好放回包里，随即一脸骄傲地看向林清柔，悄声说道：“嘿嘿，怎么样，清柔，我这招可以吧？”林清柔此时也是目瞪口呆，她万万没想到带的开水居然是这个作用，不由得对小韩竖起了大拇指。另一边，我带着保镖来到了综艺节目现场，当见到那成群且狂热的粉丝时，我还是忍不住慌了。长长的道路两边几乎堵满了人，就像是那成群的蚂蚁一般熙熙攘攘。不仅如此，他们手里还举着各种其他明星的灯牌和海报，这让我更加不敢下车了。反观其他5个保镖，似乎对于这种事情熟视无睹，人更多的现场他们都见过，心理素质自然是十分强大。直播间的网友们见到现场这么多的粉丝，也都是期待主播居然真的去了综艺现场，这粉丝也太多了吧！这么多人，我看着都害怕，主播真的赶上吗？此时，守在公园门口的节目组工作人员见车到了，还以为是哪一位明星到场了。导演连忙通过对讲机询问怎么回事，怎么这么快就有艺人到场了？咱们的场地还没准备好，这是哪位艺人？导演此时正忙着准备布置场地，这会儿看到有艺人提前到场，自然是有些着急。不知道呀，好像没见过这辆车。有人知道这是哪个艺人的车吗？但是工作人员里也没人知道是谁来了，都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此时，道路两边的粉丝们也是变得疯狂，许多人都在使劲呐喊：“阿晨，这人肯定是阿晨，不可能是阿晨，来人肯定是我家鸡太美，管他是谁呢？难得有一次能近距离接触明星的机会，等下我一定要和他握手。”粉丝们纷纷开始猜测这辆车里面的人是谁，但谁都想不到里面坐着的只是一个普通人。毕竟谁能想到有人居然会无聊到来这里扮演明星吗？这不是欠揍吗？前排的小韩也开始疯狂呐喊，反观旁边的林心柔就比较冷静，她对于明星不太感冒，但对于能够见到平日里见不到的明星，心中还是有些小激动，至少说明自己这次没白来。她扭过头询问小韩：“这车里面坐的就是阿晨吗？”小韩也不知道车里到底是不是阿晨，嘴里含糊其辞：“应该是吧。”随即继续开始呐喊。在小韩潜意识里，他愿意相信这人就是阿晨。此时车内的我戴好鸭舌帽，又把墨镜和口罩戴上，终于是全副武装。随即我又对着几个保镖说道：“你们几个等下一定要护住我，千万不能让人近身，尤其是等下我和粉丝们互动的时候，绝对不能让他们把我的墨镜和口罩扯下来，要是露出了脸，我可真就是会被锤死。”好的，老板。几名保镖信誓旦旦，这种要求很常见，一般明星都是这种要求。其中的保镖队长自信说道：“老板放心，我手上保护的明星没有100也有80，没有一个出过意外。”我满意的点点头。此时我直播间的人数已经达到了整整10万在线人数，见此我摇摇头，现在是真不乐意这么多人来看自己直播，太丢人了。我的脸皮还没有厚到能抵御几万人嘲笑的程度。快下车呀，下车我就送你超级火箭。主播不会是被这么多粉丝给吓到了吧？可千万不能半途而废呀。此时的我吐出一口气，决定下车，随即对旁边的司机保镖说道：“等会儿我下车后，你把车开到公园后门，待会我去那找你。”好的，老板。准备好自己的后路之后，我终于是做好了准备，开门吧。是做好了。李牧只好再次跟进1000万。看到俩人都加完了注，荷官继续翻开第5张牌。这张牌是一张黑桃 Q， 现在桌面上公共牌是梅花6、黑桃9、红桃 Q、方片 A、黑桃 Q。李牧这边和公共牌配合，有3张 Q， 已经算是非常大的牌面了。李牧没有着急加注，而是慢悠悠的在观察着靳幽海和大波女。大波女此时整个人靠在靳幽海身上，似乎靳幽海很是受用。他手指点点靳幽海的胳膊，似乎是想让靳幽海加注。果然，靳幽海再次翻开底牌看了看，满意一笑，顿时把筹码全部推到赌池里。Alin， 小子，有种一起跟上，我们这局定乾坤如何？靳幽海哈哈一笑，似乎豪气云天。呵呵，既然你都这么说了，那么我跟。李牧也是把所有筹码全部推到了赌池里。众人惊呼，这才3局就要见真章了。但是双方都没有很快的去开底牌。呵呵，有意思，小子，在还没有开底牌前，
我们继续加点东西怎么样？靳幽海不紧不慢地讲道。哦，你想加什么？李牧问道。如果你输了，我要在你的脸上给你划出一朵花来。靳幽海拿起旁边的雪茄剪，恶趣味似的讲道。李牧的长相太过帅气，这让靳幽海极为嫉妒，他现在毁灭欲满满。众人听了靳幽海的话，不禁脊背发冷。靳总果然凶残。好，如果你输了，我要阉了你，让你一辈子再也不能人道。李牧对付这种狠人，自然也是毫不留情面。听到李牧的回答，众人不禁倒吸一口凉气，果然都是狠人，一个比一个狠。好，一会儿就让你哭，你先开牌。靳幽海似乎等不及了，催促道。众人屏住呼吸。李牧拿起手里的2张底牌，轻轻掀开，是2张 Q， 和公共牌可以组成3张 Q， 显然已经非常大了。哈哈，原来你就这点本事。靳幽海翻开自己的2张底牌，赫然是2张 A， 和公共牌可以组成3张 A， 显然从牌面上看，靳幽海获胜了。看到靳幽海开出的牌，众人一阵惊呼。3张 Q 已经很大了，没想到还可以开出3张 A， 这牌真是绝了。萧雨晴一脸失落，呆坐在椅子上，像是没了魂魄。蓉姐也是呆若木鸡。李牧竟然败了。小子，过来，我给你脸上开开花，教教你怎么做人。靳幽海拿起雪茄剪，一脸的狠厉，宛如恶魔。先等一等。李牧却镇定自若。怎么怕了吗？小子，今晚老子不但要破了你的相，还要扒了萧雨晴的衣服。靳幽海哈哈大笑，神态变态而又扭曲。萧雨晴听到这话，面色更加惨白。我没有输，输的是你们，你在出老千。李牧依旧端坐，神情自若。出老千？什么出老千？是你输不起吧？靳幽海一脸玩味。李牧不答他的话，而是望向中间的荷官。美女，我要求验牌。好的，先生。这位美女荷官毕竟受过专业训练，她赶忙在赌桌上摊开剩余的纸牌。在剩余的纸牌里，赫然出现了2张 A， 一张红桃 A， 一张黑桃 A， 而公共牌中还有一张方片 A。然而靳幽海的底牌却是一张梅花 A 和一张黑桃 A， 竟然出现了2张黑桃 A， 而且所有牌中还缺少了一张黑桃3。众人看出了其中的猫腻，眼光不自觉地移向靳幽海。本来神情涣散的萧雨晴，此时更是美眸大睁。李牧竟然没有输，这不是真的吧？我没有在做梦吧？如果不是这么多人在场，他都想给自己几个嘴巴子。这一会儿地狱，一会儿天堂的人生要不要这么刺激呀？而靳幽海刚才有多得意，此时就有多失意。他额头上冷汗直冒，身体发抖。这时大波女想要起身离开，然而李牧却冷冷地说道：现在你想要逃吗？坐下。李牧一个箭步冲了上去，拉起大波女的手臂，毫不怜香惜玉地把她的抹胸往下一扯。赫然一张黑桃3从大波女的抹胸下面飘了下来。啊！大波女一声尖叫，赶忙去扶住春光乍现的上身。直到此时，众人哪里还看不明白，这位大波女出老千了。她把原本发给靳幽海的黑桃3换成了黑桃 A， 从而凑成了3张 A。而这位大波女的出千手段可谓高明，她虽然出手极快，但是李牧还是看出了端倪。只是他换下的牌还没有及时转移，竟藏在抹胸里。不过终归李牧技高一筹，如今人赃并获。此时李牧泰然自若地回到了自己的座位上，他一脸玩味地盯着靳幽海和大波女。说说吧，现在应该怎么办？房间里气氛安静的异常。靳幽海怎么也没有想到，自己在赌场里找的高手竟然是个水货，一眼竟被李牧给看了出来。这下玩砸盘了。其实并不是大波女出千技艺差，她的换牌速度已经非常快了，可能在录影机前放慢倍速也很难看出她的动作。但是她遇到了李牧，这就是她的不幸了。李牧获得了神级赌技，获得了近数十年的赌博经验，练就可不单单是眼尖，而是微表情、神态等的综合判断。
这个大波女从一开始就抱着靳幽海的手臂坐在一起，而且有时她还在靳幽海手臂上发暗示，诸多疑点让李牧怀疑她就是一名老千。而且在刚刚的一局，大波女碰到了赌桌上的牌，而之后他们梭哈的如此自信满满，这让李牧不得不怀疑他们出千了。而事情的发展也果真如此。怎么样，靳总，你说现在应该怎么办？李牧淡淡的开口问道。小子，你不要太嚣张，这局算你赢，赌桌上的筹码全部归你。靳幽海黑着脸，语气不足的讲道。常在河边走，哪有不湿鞋？这次他认栽就是了。只是赌桌上的筹码归我吗？李牧玩味的盯着靳幽海和大波女。你还想怎么样？靳幽海被李牧看得眼皮直跳。刚才你们出千了，按照赌场的规矩，出千者要废双手。李牧目光灼灼，这不关我的事，是这个女人出的千，我全程都不知道。靳幽海叼着雪茄狡辩道。听到这话，大波女脸色一片惨然。今天她被靳幽海叫过来，说要做一个局，本以为可以轻松拿下，哪里想到对方竟然是一个高手。哦，和你无关是吧？叫你们赌场经理过来。李牧语气不容置疑地对着赌桌中间的美女荷官讲道。好的，先生，我们经理马上过来。美女荷官答道。其实就在刚刚被李牧发现大波女出千之后，荷官已经按响了赌桌底下的警报器，通知了赌场经理。话刚说完，赌场经理开门进来，他后面还跟了一帮安保人员。这位赌场经理进来，看了一眼大波女和靳幽海，然后来到李牧面前。先生你好，我是这里的经理，有什么要求和不满都可以和我说。赌场经理是一个中年人，一身西装革履，说话不亢不卑。其实接到荷官的报警之后，他看了这个房间的监控，已经明白了整个事情。你是经理，你来告诉我，如果有人出千，应该怎么办？李牧看向这名经理，淡淡的开口问道。按照赌场规矩，自然应该废了双手，但是先生，现在法治社会，最好不要惹上仇家，以和为贵。赌场经理笑着对李牧讲道。好一个以和为贵，如果我硬要对方的双手呢？李牧语气一滞。他妈的，你们开赌场本就违法，竟然还谈法治，这就开玩笑了。先生，您最好不要污了自己的双手。赌场经理的言语间透露着威胁的意思，似乎在维护大波女和靳幽海，这让李牧不禁眉头紧皱。要你们来就是让你们干脏活的，结果还在这里唧唧歪歪。哼，既然你们不废他，那就我来好了。李牧也不废话了，只见他突然抱起，拿起旁边的雪茄剪，犹如猎豹一样秒到大波女身边，抓起大波女的一条胳膊，便狠狠地用雪茄剪刺了下去。啊！大波女猝不及防的惊叫，她的一条胳膊筋脉直接被雪茄剪划断，顿时鲜血如注，大波女瘫坐在地上，几欲昏死过去。一切发生的太过突然，以至于众人震撼的难以复加。李牧竟然亲自出手了，这个年轻人竟然这么狠！房间里的女人们更是惊叫连连，直接捂住了眼睛。今天我发善心，只废你一条胳膊。李牧丢掉满是血污的雪茄剪，从旁边拿了一条白布，擦了擦手上和身上的血污。此时靳幽海看向他的目光再没有之前的轻视和小瞧。尼玛，这个小白脸简直就是一个恶魔，就连赌场经理的眼皮也是直跳。见过狠的，没有见过这么狠的。你说是大波女出千，我废了她的胳膊，现在算完了她出千的账，你说我们的账怎么算？李牧又是笑呵呵的坐下，盯着靳幽海。靳幽海被李牧看得心里有些发毛。小子，你想怎么样？靳幽海已经没有了刚才对李牧的轻视。我要与晴姐和平的和天宇解约，并且天宇不得收取任何的违约金。李牧讲道。这不可能，解约可以，但是违约金必须支付。靳幽海口气不善。这么说你不想配合？李牧冷冷地望着靳幽海。是又怎么样？你有能耐我和？靳幽海刚才是被李牧狠厉的出手吓了一跳，但是他也不是善茬。刚才
是你说我赢了，任凭我处置的，对吧？你还说要刮花我的脸。李牧算是看出来了，这人不给点教训是不会彻底服软了。是又怎么样？我不认账，你又能把我怎么样？小子，你知道这是谁的地盘？靳幽海拿出雪茄，吸了一口，不紧不慢道：“我刚才还说了，如果我赢了，我要废掉你的老二。”李牧答非所问：“小子，你是有几分本事，但是在我眼里你还不够格。这是我的地盘，还轮不到你撒野。”靳幽海丢了手中的雪茄，居高临下道：“他今天真是郁闷之极，自己设的局，最后竟然自己掉进了自己挖的坑里。好，我今天就废了你。”李牧可不管这里是谁的地盘，他快速的来到了靳幽海身边，抬脚就踢向靳幽海的老二。这次赌场的保安和经理都提前有警戒，所以几个保安连忙抵挡。可是李牧的腿就像加了超级 buff 一样，踢开了数名保安，直接袭向靳幽海。VIP 房间里的众人显然低估了李牧的战斗力，李牧瞬间便把几名保安纷纷踢倒在地，他宛若战神一般。而就在这个时候， VIP 房间的门被推开，一个胖胖的贵妇走了进来，并且身后还跟了一群小弟。看到这个群人进来，房间内的众人纷纷停下手里的动作。只见这个妇人长着一脸横肉，她身材颇为臃肿，就连一身的花裙子也是超大码款式的。霍姐，赌场经理赶忙来到这个胖子女人面前。这个胖女人在房间内扫视了一圈，最后目光定睛在靳幽海身上。老婆，你来了。看到霍姐的目光，靳幽海一颤，立即伏低作小。看到靳幽海的样子，妇人一脸厌恶。长本事了吧，我让你给我丢人。说着话，霍姐便啪啪给了靳幽海2个耳光。霍姐力气很大，瞬间靳幽海便被打成了猪头。老婆，别！靳幽海惨叫连连。让你来赌场赌博，让你找了人出老千，让你玩女人。霍姐似乎还不解气，又是狠狠地踢了靳幽海2脚。一时间，靳幽海颜面尽失，哪里还有刚才的意气风发？李牧瞧着已经被打成猪头的靳幽海，也懒得自己再动手了。许是打得差不多了，霍姐这才抬起头来，向李牧望来：“这位小哥，我代表老靳给你赔个不是。”胖女人向李牧弯腰道歉：“她的确欠打。”李牧听来人的身份像是靳幽海的老婆，也是勉强回应。如果不是这个霍姐的出现，估计靳幽海已经蛋碎了。小哥，给姐姐一个面子，萧雨晴可以和天宇解约，不需要支付任何违约金，还有赌局上的钱全部归你。你看这个事情就这样算了吧。胖女人悠悠开口道：“好吧，不过如果以后她再来招惹我，我可不会给她好脸色哦。”李牧也不想完全做绝，而且如果顺利让萧雨晴解约，这个事情也算完满了。好，我以后一定严加管教。胖女人也不废话，向助理模样的人招了招手，对方便递过来一份合同，请李牧过目。雨晴姐、蓉姐，你们过来看看。合同什么的，李牧并不是很懂，因此便要交给萧雨晴和蓉姐。而蓉姐和萧雨晴此时还是在懵逼中，一切发生的太快太乱。不过很快在看了看合同没有任何问题之后，双方便签字。自此萧雨晴彻底和天宇解约。看事情办完，李牧也不想再多待。霍姐则是一路笑盈盈的把李牧3人送出了酒店。这个霍姐似乎是这里的老板，不过李牧也不打算继续深究了。这场赌局李牧竟赚了1个亿，并且还让萧雨晴成功解约天宇，已经算是完满了。回到萧雨晴的房子里，此时已经午夜2点。萧雨晴没想到事情竟然就这么解决了，她还以为要打上几场官司，被扒一层皮才能和天宇解约。结果李牧今晚轻轻松松帮自己解决了麻烦。李牧，今天真是谢谢你。萧雨晴红唇轻启，这个弟弟他是越来越喜欢了。客气了，雨晴姐，我既然叫你姐，那么这都是我应该做的。李牧帅气一笑。听到李牧的回答，萧雨晴很是感动。
吧唧一口便给李牧脸颊上盖了一个章，然后羞怯地跑回了自己的房间。可是躺在床上，萧雨晴却怎么也睡不着。今晚发生的事情太过惊心动魄，李牧的表现太过亮眼。第二天一早，萧雨晴还没有起床，便闻到从厨房里传来的香味。哇，李牧，你做的是什么？这么香！小雨晴穿着粉嘟嘟的睡衣起床，模样颇为可爱。三明治，过来一起吃呀！李牧帅气一笑，好啊，好啊！小雨晴望着李牧做好的三明治，简直口水直流。之前已经见识过李牧的厨艺，这次自然不会差。小雨晴还没咬几口，她的手机就响了起来。喂，蓉姐，雨晴，我刚刚已经顺利从天娱辞职了，以后你要养我啊！蓉姐本以为今天辞职会遇到麻烦，但是令她没想到是竟然如此的顺利。那太好了，蓉姐，你先帮我注册一家公司吧，我们从头开始打拼。行，你说我们注册的公司应该起什么名字？蓉姐，我昨天想了一晚上，就叫沐雨吧。小雨晴不好意思地瞅了旁边的李牧一眼。沐雨，这不就是李牧和萧雨晴名字的结合吗？蓉姐怎还能不明白萧雨晴的意思？好，这个名字倒是不错，你这个弟弟也着实厉害。想起昨晚李牧的英姿，蓉姐不禁感慨道。挂了电话，萧雨晴看了看李牧，李牧还在漫不经心地吃着自己的早餐。李牧，你再给我写几首歌呗。萧雨晴来到李牧身边，卖萌撒娇道。之前的李牧写的《风之上》，今天已经登上企鹅音乐的榜首，而那首叫《雨晴》的钢琴曲更是风靡整个网络，可见李牧的创作能力。行，我有灵感再写吧。李牧随口道。别啊，你看我要组建新的娱乐公司，而且也想让你成为股东，你就帮帮姐姐吧。萧雨晴抱着李牧的胳膊祈求道。我不懂经营，不过写歌倒是可以。李牧看着萧雨晴嘤嘤祈求的模样，他终是执拗不过。那太好了！萧雨晴欢呼雀跃，拿纸笔来，我现在似乎来了灵感。好，萧雨晴赶忙跑去拿纸笔。李牧想了想，为了以后少些麻烦，还是一次性多写几首吧。萧雨晴拿来纸笔之后，李牧便开始了写歌。萧雨晴看着李牧写出的歌，不得不感叹，李牧写的歌太好了，简直经典。可是李牧写完一首之后，并没有停下来的意思。天哪，难道李牧要写2首？这一首好歌已经很难得了，竟然还有。不过接下来事情的发展完全让萧雨晴震惊的难以复加。只见李牧写完一首又一首，如今已经写了12首了，李牧竟然还没有要停下来的意思。天哪，你当好歌是市场上的大白菜吗？这也太惊人了。萧雨晴定了定神，认真看去，她只觉得每一首竟然都十分的好。萧雨晴也算是音乐才女，也有很强的创作能力，可是现在跟李牧一比，她顿时泄气。什么叫天才？这才是真正的天才。一连写了30几首歌之后，李牧终于停了下来。雨晴姐，你看看可以吗？要是不行，我再多写一些。李牧揉着双手讲道。再多写一些。你还有？萧雨晴惊得美眸圆睁，直接实话当场。兄弟们，这家店的炸酱面确实很不错，鲜香无比，口感顺滑，简直是不折不扣的美食。你们想一想，要是能在劳累了一天之后，吃上这么一碗好吃的面条，我感觉一天的疲惫都会消失得无影无踪呢。江城某条商业街的某个小面馆内，一个男人正在对着手机镜头展示着一碗炸酱面，嘴上还不断吹嘘着这碗面有多美味，很是夸张。但是旁边的人都熟视无睹，因为像这样的探店主播满大街都是，丝毫不稀奇。男人名叫陆贤，其实他并不属于这个世界，而是来自另外一个平行世界。他发现原本的世界和这个世界差别不大，但是这边的直播行业比较发达，很多人都是以直播为工作。没办法，为了生存，陆贤也只好选择了成为了一名探店主播，专门去各种小吃美食店直播。
探索各种深巷里的美食，帮那些小店吸引客流量，不仅可以蹭一顿饭，还可以获得直播的礼物收入，一举两得。不过现在陆贤的状况不容乐观，看着直播间仅有的10几个人，陆贤无奈地叹了口气。直播是真特么的难啊！直播了半个月，就只累积了几百个粉丝，现在的他饭都快吃不起了。直播间的弹幕也全是骂声，什么鬼？一个炸酱面你能吹成这样？收钱了吧？这不就一普通炸酱面吗？还能被你吹出花来？这家店环境不太好的样子，主播说下在哪里，我避一下雷。溜了，没看头。看到这些弹幕，陆贤更加无奈，索性直接关闭了直播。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他必须得找到属于自己的直播的风格，不然一直这么下去，自己永远也不可能靠直播火起来。想到这，他直接抱着面直接吸溜了起来。饿了，小伙子，你说帮我宣传一下面馆怎么样了？面馆老板不知什么时候来到了陆贤的身后，陆贤连忙将嘴里的面咽下，回头说道：哈哈哈，当然不错，直播间的观众都说有时间要过来试试呢，都说这面看起来又香又好吃。陆贤说起谎话来，面不改色心不跳。面馆老板又是个年纪大的人，不懂这些，也是自然都相信了。他顿时面露喜色，那太好了，这下可真是多亏了小伙子你了。陆贤见状笑了笑，那这面放心，我不收你钱。老板大手一挥，很是爽快，那我再加1碗。2碗面下肚，陆贤也是满意的擦了擦嘴，丝毫不顾及周围其他顾客鄙夷的目光，又在店内的饮水机接了几杯水，喝了个爽，这才准备离开。忽然一道声音在他脑海中响起：叮咚，恭喜宿主觉醒直播整活系统，完成系统派发的任务即可获得奖励。陆贤猛然一惊，四周观察了一下，周边的其他顾客丝毫没有反应，似乎只有他自己听到了这个声音。他心中顿时明了，自己过来了这么久了，居然才送系统，虽然有点晚，但貌似也不算迟，而且听名字似乎是个直播系统。想到这，他尝试呼唤：系统，你干嘛用的？本系统名为直播整活系统，宿主需要每天完成指定任务方可获得奖励。直播整活，每天完成任务？陆贤无比好奇，要完成什么任务？比如今日任务，直播请一个路人吃饭，然后用使用游戏币进行付款。那你请路人吃饭就已经够难的了，结果请完人家吃饭之后还要用游戏币付款，这不是找打吗？要是碰到一个脾气炸一点的，直接要锤人怎么办？陆贤自认为没有那么厚的脸皮，也没有那个胆，连连拒绝。不行，我做不了。忽然他想到系统刚不是说会有任务奖励吗？这个奖励会是什么？陆贤连忙询问：那你刚说的任务奖励是什么？今日任务挑战成功奖励10万现金。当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陆贤就已经知道这个任务只能由他来做，他不做谁做？他必须做，这不是为自己量身定制的吗？不就是请路人吃个饭，然后用游戏币付款吗？不就是有可能被路人和老板锤吗？简直不要太简单。在10万块现金奖励面前，脸皮和尊严什么的都不重要了。人总不能为了面子把钱给丢了吧？为了保险起见，他再次询问：确定就是这个任务了是吧？请宿主确定任务，直播请路人吃饭，然后用游戏币付款。任务要求，宿主需要将直播间名字改成任务内容，宿主不能和路人提前交流和沟通，否则任务自动作废，奖励作废。请宿主确认任务，居然还要改直播间的名字。陆贤顿时觉得难度增加了不少，毕竟这是直播，这丢脸那就不止一个人看到了。但是他还是果断回答：确认任务。随即陆贤的眼前显示出一块光幕，上面就是陆贤的任务内容，下面还有24小时的倒计时，真严谨呀。陆贤暗暗感叹一声，反正任务是让自己用游戏币结账，又没说要成功付款，到时候等自己任务完成之后再进行付款就行了。
这样应该不会被打吧？陆贤自我安慰，随即打开了自己的直播间，又将直播间名字改成了任务的内容：直播请陌生路人吃饭，然后使用游戏币结账。陆贤的几个老粉丝见到他再次开播，还是第一时间进了直播间，并且有些疑惑这是什么操作？主播怎么回事？刚才是断线了吗？说一半就下播了，不会是破防了吧？你们快看他的直播间标题：直播请路人吃饭，然后游戏币付款，这是什么操作？网友们看到这个标题都惊了个呆。真要这么做的话，那不是讨打吗？真的假的？主播，你真要这么做？这标题取得挺有意思，还有这种操作，想看？哈哈哈哈！我好想看主播挨打的样子。看样子主播这是想当老六呀。陆贤打开直播后，又在原地深呼吸了几次，做足了心理准备，这才拿着手机直播走了出去。看到直播间变得越来越热闹，他心里也是有点没底，因为这可不是简单的搭讪，这可是坑人的操作。既然是坑人，那自己肯定是要找一个看上去比较弱小的路人，不然到时候别人追着自己锤，那可就哭都来不及了。此时陆贤的直播间因为标题的作用，越来越多的人都涌入了直播间，一下子从几个人变成了100来号人。他们都想看看陆贤是不是真的会做这些，这可太刺激了。在现在这种压力山大的时代，许多人也就只能在网上找点刺激了，自己做不了就看别人做，也算是亲身体验了一回。请不认识的路人吃饭，然后还得用游戏币付款，这是什么沙雕操作？不会被揍死吗？网友们都抵御不了这样沙雕诱惑，笑死我了！这个标题这样做的话，真的不会被人打吗？打就打吧，反正是主播被打，我就爱看这样的乐子。主播瞎转悠什么呢？快点找人请吃饭呀！哎，我看刚才走过去那个肌肉男就很好，就请他吧。笑死了！楼上你是想今后都看不到主播了吗？陆贤看了一眼弹幕所说的那个擦肩而过的肌肉男，我的天，那手上的肱二头肌都快有自己脑袋大了。真要找他，自己恐怕屎都会被打出来。而且一般健身的人，很多朋友也都是健身的。一想到自己之后会被一大群肌肉男包围，陆贤不由得咽了咽口水，太恐怖！一定要找一个弱一点的，最好是跑不过自己的人。陆贤只好又开始在大街上寻找起来，一连找了半条街也没看到合适的人选。直播间的网友们都有些等不及了，快点找人吧，半个小时了也没看到你开始整活，确实是太墨迹了，我都没耐心了，快开始！真成功了，我给你刷个火箭。随着时间的推移，此时直播间里的在线人数也越来越多，已经有了800左右的在线观看量。这个数字放之前，陆贤是想都不敢想，但是现在这个数字只是代表有这么多人来看自己的笑话，他其实还是有点害怕的，因为他还从来没有整过这样的活。一番寻找，他注意到前面的一个穿着牛仔裤的女生，看上去挺安静的，颜值也挺不错的，就决定是她了。陆贤鼓起勇气走上前，打招呼：“你好，请问是一个人吗？”女仔裤女生闻言回头，看到陆贤，还以为是来搭讪的。有事吗？好冷漠。陆贤见到这个女孩便有一种冷淡的感觉，但他还是努力摆出一个阳光的笑脸。是这样的，我想请你吃饭，可以吗？陆贤直截了当，但是心中也是有些紧张，自己这也是第一次邀请女孩子吃饭。直播间的网友们同样紧张的很。我去，开始了，还是一个挺漂亮的妹子。答应她，快答应她，快同意呀，不然我们看什么？为什么是主播在整活，我却感到这么紧张，心跳的好快？女孩微微一愣，询问为什么要请我吃饭。她虽然自认为长得不错，也经常有人找自己要微信，但是也没有遇到过一上来就邀请自己吃饭的。这个的话，其实是因为我觉得你长得很好看，所以想请你。陆贤话还没说完，就遭到了女生的严声拒绝。不用了，我对图谋不轨的人没兴趣。随即便转身离去，再次留下陆贤一人在原地。
哈哈哈哈，哪有主播你这么耿直的人？你好歹先聊聊呀。这个女生逃过一劫，看来她还是挺理智的。再探，居然说主播图谋不轨。虽然他确实是图谋不轨，陆贤叹了口气，只好再次朝人多的地方走去。今天反正必须要完成这个任务。忽然，他又发现了目标，依旧还是女生。他连忙上前：“你好，请问可以请你吃饭吗？”本以为女孩至少会询问一下原因，没想到她却是摆摆手，果断拒绝了。丑剧，随即转身离开。干！陆贤顿时信心破损，自己一直以为应该算帅的那一类，没想到今天居然被人当众说丑。哈哈哈，主播好惨，请人吃饭还要被说丑。星星小说网，没事，下一个更好，下一个更怪。还是主播真实一点，这才是正常搭讪，哪里像网上那些段子一样。这个年代，请人吃饭都没人愿意的吗？陆贤不死心，又一连询问了几个女生，得到的答复却都是拒绝。对不起，我刚吃完饭，不吃了。看到你我就饱了，请我吃饭就不必了，你直接把饭钱转我吧。正当陆贤准备放弃的时候，前方却是出现了一个美女，身穿碎花长裙，气质很不错，看上去文文静静，十分娇弱的那种，一看就很好说话的那种。这让陆贤眼前一亮，再试一次吧。他走上前，还改变了一下话术：“你好，美女，吃饭了吗？”碎花女生闻言微微一愣，确定陆贤是在和她说话之后，这才回答：“没吃啊。”怎么了？陆贤心中一喜：“是这样的，我这边想请你吃饭，随便去哪都可以，请问你愿意吗？”女孩更加懵了：“吃饭？请我？”“是的。”“为什么？”她的俏脸上满是不解，她还从来没有遇到过有人一见面就要请人你吃饭的。陆贤想了想，决定改变一下说法，直接说：“觉得你长得漂亮。”太直男了，因为我觉得人群中的你实在是太耀眼了，我第一眼看到就觉得心跳得很快，可能这就是缘分吧。缘分告诉我，今天一定要请你吃饭。陆贤满脸真诚，把女孩看得一愣一愣的。直播间直呼不要脸，太无耻了，骗人就骗人，居然还能说出这种话。你就是馋他身子，你下贱。说这么多都是为了之后的整活做准备，一想到这个我就想笑。主播嘴挺厉害的呀，看他答不答应。陆贤本以为女孩也会拒绝，但是让人没想到的是，碎花女孩稍微思考了一下之后，居然直接答应了陆贤的请求，还满脸笑意的回答道：“行，我接受你的邀请，那吃什么都可以吗？”那你居然真的同意了，厉害厉害，这样就能约到这么漂亮的妹子吗？我也去试试。比起这个，我更想看主播付款时候的样子。快！终于有人答应了，快上才艺，整活开始。陆贤见到碎花女生答应了，也满是惊喜，连忙回答：“当然，你想去哪都行，你来定。”女孩环顾四周，一阵沉思。陆贤还以为他在思考哪一家更贵，没想到女生却是说道：“就那家猪脚饭吧，我觉得挺不错的。第一次见面就别吃太贵了。”此时的老板更加疑惑了，奇迹时刻是个什么东西？他完全不明白陆贤在说什么。而林清柔此时却是想到了什么，他一脸震惊地看向陆贤：“奇迹时刻，你说的是那个游戏吗？”在他的印象中，叫奇迹时刻的东西似乎就只有那个游戏了。陆贤无奈，虽然很不想承认，但是也只能点了点头。是的。林清柔和店老板听到这个回答，此时都僵在了原地。什么意思？这是要用游戏币结账？是我跟不上时代了，还是怎么？社会已经进化到游戏币能当钱用了吗？林清柔更是瞪大了眼睛，他没想到这个在路上偶遇的人，居然是要用游戏币来请自己吃饭。这事说出去，怕是都没人会信，太他妈扯淡了吧！他此时心中10000个草泥马奔腾而过，恨不得找个地缝给钻进去。直播间的网友们更乐了，
你们看到这个妹子的表情了吗？简直是乐死我了！666，也就主播能想到这种缺德事，太搞了！怎么有人能整出这种花活的？哈哈哈，我都有些开始心疼这个妹子了，太可怜了。妹子心里苦，但是妹子不说，换谁来都得懵逼。哪有人请人吃饭，然后用游戏币买单的？简直是有大病，何止是有病，简直是不当人了。这是碳基生物能想到的活。此时陆贤的心中也是煎熬的很。怎么回事？系统怎么还没有提示任务完成？他只好继续硬着头皮说道：“我给的是100，你找我80就行。”这话一出，老板看了一眼陆贤，随即又看向林清柔，脸上满是黑人问号，那眼神似乎在问：“你的同伴是个傻子吧？小伙子，你用游戏币结账，还要我找你钱？”老板语气中充满了不可置信，声音也不由得提高。整个餐馆的食客纷纷探过头来，想要看看是谁用游戏币结账。林清柔更加绷不住了，看向陆贤的眼神里满是震惊、懵逼，甚至怀疑人生。他此时确信，眼前这个人绝对是个神经病。请人吃饭用游戏币付款就算了，居然还要求老板找零。他现在简直尴尬的想从这里冲出去，太丢人了。他现在十分后悔，自己为什么要答应和他吃饭啊？但是老板也是见过大世面的人，没有发脾气，而是说道：“不好意思，小伙子，游戏币我们这里不收的，你没有其他的支付方式吗？”正当陆贤准备说些什么的时候，脑海中熟悉的声音终于响起：“恭喜宿主完成今日任务，获得奖励10万元，请注意查收。”听到这个声音，陆贤这才长舒一口气，心中的大石头也是落地。陆贤现在都已经不敢看向林清柔的眼睛，他知道林清柔现在肯定恨不得把自己给撕了。不过终于是结束了，陆贤抬起头对老板说道：“不收 BO 的呀，早说你们这里不收游戏币嘛，那我就手机支付吧。”随即用手机扫了店内的收款码，将20元转了过去。老板闻言满脸黑线，这种事情难道还要提前说明的？试问有谁吃饭会用游戏币付钱？但既然钱已经到账，他也没有多说什么，只是心中默默记下了2人的模样，一定要让旁边的商铺小心。沙雕网友们此时已经彻底乐疯了，没有一点强大的心理素质是真的整不了这样的活。主播你牛波一，老板我真是服了你这个老六了，请妹子吃饭还用游戏币结账，怎么想到的？哈哈哈哈！妹子都开始怀疑人生了，你们快看她的表情，比老板还要震惊。妹子今天出门没看黄历，遇上疯子了，绝了，真的绝了！你就是给我10年时间，我也整不出这种活。2人走出店铺，林清柔此时已经彻底绷不住了。本以为和陆贤相遇，这是一段美好的缘分，没想到是孽缘。陆贤见他表情不对劲，连忙想解释什么，其实我却是被林清柔打断：“别其实了，谢谢你请我吃饭，但是我得回去了，再见。”随即掏出一张20元的纸币塞进陆贤手里，头也不回地消失在了人群中。在他的眼里，陆贤已经是个神经病的形象了。陆贤想要追上去道歉，却是再也找不到人影，他顿时心痛不已。好不容易约到这么漂亮的妹子，到头来居然微信也没来得及要一个。最主要的是没有道歉呀！他敢肯定，现在林不柔的心中已经彻底将自己当成了一个傻子。他连忙询问直播间的网友们：“兄弟们，你们有人认识这个女生吗？或者有她的联系方式没有？我想找她道歉。”但是网友们都表示不认识林清柔。陆贤只好又在自己的账号上发了一条解释视频，说明了自己只是在直播整的节目效果，并不是真的要拿游戏币付款。希望林清柔看到能够联系自己，将会进行道歉和赔偿。做完这一切，陆贤才算是松了一口气，随即又感谢了一番直播间送礼物的大佬们，感谢爱吃鸡蛋灌饼送的飞机，感谢以前坐过鸡送的火箭，感谢哥知我很香送的跑车，感谢直播间也是再次询问主播，你的直播实在是太有意思了，接下来要整什么活？
确实有意思，看得我肚子都快笑疼了。要我说，接下来你就在街上大喊我喜欢男人，怎么样？楼上这个活都是多少年前的烂活了，没什么意思。下次别拒绝这么漂亮的妹子了，看着我心痛。要我说，见到直播间的沙雕网友们讨论如此热烈，陆贤也知道，他们就喜欢看这种让人感到尴尬的东西。毕竟现实生活中基本上是看不到这种事情发生的，所以在网络上，他们就很喜欢看别人来做这种尴尬又十分吸引人的事情，来满足自己心里面的空虚。但他今天反正是不准备继续直播下去了，丢脸丢到姥姥家了，他必须缓一缓。兄弟们，今天的整活直播就到这了，我们下次再见。直播间顿时一片惋惜，就下播了，还没看够呢，不够看呀！你小子最好明天还有直播，明天一定要整点不一样的活呀，不能比今天这个差劲。先关注了，明天必定准时观看。说的对，我先关注。见到这些，陆贤也是毫不犹豫地关闭了直播。今天丢人丢的已经够多了，不过看到自己余额上一后面跟着的5个0，似乎丢不丢脸也没那么重要了。他连忙一阵风似的跑回了家，将自己这个月的房租先交了，又给自己买了点好吃的犒劳一下自己，这才心满意足。人生能有几次这种发财的机会，可偏偏就是让他给遇到了。晚上洗了个澡，舒舒服服的躺在了床上，翻看了一下自己的私信后台。陆贤还想要找一下有没有人知道今天白天那个林清柔的联系方式，他还是很过意不去白天的行为。但是翻了一圈，很多都是来问自己什么时候开播的，有些人发了联系方式也是一眼假，看来想要找到林清柔给他道歉还是有点困难呀。又看了眼自己的关注量，陆贤顿时被吓了一跳，自己的粉丝量在半天的时间就从100来个变成了2万开外。怎么回事？白天自己直播间也没这么多人呀，难不成是系统送的僵尸粉？在网上一搜，陆贤才知道，原来是有人把自己的直播画面做成了视频发布在了网上，立即引发大量网友点赞、评论加关注。他们哪里见过这么缺德的直播内容？陆贤打开评论区，全部都是网友们的评论，笑得我肚子都抽筋了。怎么会有这么逗的主播？这直播内容太屌了，这不比那些段子什么好看？哥们主打的就是一个真实和实诚。那个妹子看上去真的太委屈了，哪有人能做到这么缺德的？请美女吃饭，结果用游戏币付款，你特么逗我呢！还好主播你没遇见我，不然我指定要锤死你！出生，太出生了！众人都表示震惊了，因为陆贤在直播一种很新的东西。这是完全没有人尝试过的领域，直播内容炸裂，再加上视频制作用心，陆贤的直播账号很快就被大家伙关注了起来。众人的想法都是一样的，先关注了，我倒要看看你之后还能整出什么花活来。陆贤也没有想到自己的一个直播能带来这么多人的关注，这是他从来没有过的体验。不过这种感觉确实是很不错，但他清楚地意识到自己就要火了。此时，在江城大学的某个女生宿舍内，林清柔正坐在桌子跟前改着自己的毕业论文，但是她越改越觉得烦，越改越烦，脑子里一直想着今天白天发生的事情，她还是有些气不过，这人怎么能这样呢？这是人能干出来的事吗？没想到自己的第一次被人搭讪，居然是以这样的结果收尾，她实在是忍受不了，心中的尴尬依旧挥之不去。毕业论文也没心情改了，索性直接将电脑狠狠盖上。旁边的室友察觉到林清柔一回寝室，整个人的情绪就有些不对，但是一问他，又什么都不说。他们也不知道这个室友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忽然，其中一个正在玩手机的女生像是发现了什么，连声惊呼：“我去，清柔，这不是你吗？”只见她满脸惊讶地看着手机，像是看到了什么了不得的事。众人闻言纷纷被吸引，连忙围了上去。还真是轻柔，这什么呀？他们看的正是陆贤白天直播的视频，视频内出现的女主角正是林清柔。林清柔还不明白他们在说什么，
疑惑问道：“你们在说什么呀？”其中一个室友连忙将手上的视频拿给他看：“你自己看。”当林清柔看到这个视频标题的时候，瞬间明白了什么。整活主播直播请美女吃饭，居然用游戏币付款，这究竟是人性的泯灭，还是道德的沦丧？原来今天遇到的那个叫陆贤的男人是在直播整活，自己就说怎么他手上一直拿着一个手机，原来是在直播。众人也明白了林清柔今天这么失落的原因，原来是被整蛊了。他们连忙安慰，这个主播也太可恶了，居然整蛊我们清柔。哪有人请人吃饭然后用游戏币支付的？这不就是专门让人尴尬的吗？清柔你别太难过，这种人没必要理他。反观林清柔知道这是在故意整蛊的时候，心中的愤怒突然一下子泄开了，甚至还笑了出来。室友们还以为他是被刺激过头了，林清柔却是示意自己没事，没事，我现在好多了，你们不用管我。知道是被整蛊之后，他反倒轻松了许多。想到今天最后陆贤还想要和自己解释，自己却扭头就走，林清柔就有些想笑，不过心中对于陆贤还是有些生气，毕竟他可是让自己在这么多人面前丢脸了，搞得自己像个傻子一样。一想到这个，林清柔就想找个地缝钻进去，太尴尬了。你们快看，那个主播发了一条道歉的视频。清柔，他对你道歉了哎？真的？我看看。林清柔闻言连忙找到陆贤的直播账号，里面唯一的一条就是陆贤的道歉视频。他连忙点开，见到陆贤诚恳的给自己道歉时候，他终于是释怀了。直播效果而已，自己也太较真了。清柔，他说要给你补偿哎，你快联系他。林清柔则是摇摇头，算了吧，反正他也没骗我的钱，也确实是请我吃了一顿饭，没必要了。他已经不太想理会这件事了。不过虽然他嘴上这么说，手机里但还是默默关注了陆贤的账号。第二天一大早，陆贤就被手机上不断被关注的提示音给吵醒了。他拿起手机，睁开眼睛，迷迷糊糊的看了一眼，居然账号已经有5万的粉丝了。这种涨粉速度简直是恐怖如斯。自己的后台私信也快爆满了，扫视了一遍，依旧没有看到有关林清柔的消息。他叹了口气，看来想要联系到他确实是比较困难了。不过很快他就再次沉浸到了涨粉的喜悦之中。那么今日的直播任务是什么呢？陆贤有些忐忑，希望不会像昨天一样这么让人社死吧。他打开系统面板，一个任务顿时映入他的眼帘。今日任务：雇几个保镖去明星片场现场装明星，并与粉丝互动。任务要求：不得提前说明，不得买通粉丝进行演戏，需要将直播间的名字改成任务内容。看到这个任务的时候，陆贤差点没有骂出来，这尼玛真有病啊！雇几个保镖去明星片场装明星，这个操作简直比昨天的任务还要操蛋。不仅要装成明星，还要跟粉丝互动。光是看到这个任务，陆贤就已经感觉到自己脚趾开始疯狂的扣地板了。昨天还只是在几个人面前尴尬，现在的情况就不一样了，自己需要在一大群明星的粉丝面前尴尬。要是被那群粉丝知道了，还不得把自己撕了？简直是社死中的社死。这整活系统怎么感觉整的全是主播自己呢？没办法，这次的任务陆贤只能选择硬着头皮接下，不为别的，就为了这20万的现金奖励。没错，这一次的任务奖励是20万元，足足比昨天多了1倍。如果不完成这个任务的话，想必陆贤晚上都会睡不好觉了。他果断一个咕噜从床上跃了起来，穿好衣服之后立马下了楼，在街边随意吃了顿早餐之后，他开始在网上寻找今天哪里有明星接机的地方。这个还是很好找，毕竟很多明星的行程都是透明公开的。一番搜索，他便看到了最近的一个场地会有众多明星拍节目，因为他们到时候只需要自己比他们提前进入会场就行，进去之后赶快跑路，反正自己是雇佣了保镖的，应该不会被打。说干就干，他直接就打开了直播，将自己直播间的标题修改成今天的任务内容。
挑战雇保镖，去明星现场装明星与粉丝互动。在直播间开启的一瞬间，众多粉丝第一时间挤进了直播间，有些是昨天就已经关注了的粉丝，还有些是慕名而来的网友们。总算开播了，等得我好辛苦，一个晚上不见，主播又想到了什么花活吗？不会又是去请路人吃饭，然后用游戏币结账吧？再看一遍也行。不对，兄弟们，你们快看主播直播间的标题。众人被这么一提醒，纷纷看向直播间的标题，顿时整个直播间都炸了。你是认真的吗，主播？这个火比昨天的还要炸裂呀！城里人真会玩，笑死了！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现场的画面了，快！哈哈哈，等不及了！我先尬为敬，这样粉丝们真的不会揍你吗？究竟是什么样的脑子能想出这样的花活？主播还是人吗？主播肯定不是碳基生物，碳基生物真想不出这种直播内容。建议把主播脑子研究一下，看看是不是外星人入侵。我现在就已经感觉到了尴尬了，是不是没救了？众人都被陆贤的直播间标题给震惊到了，怎么会有人能想到这种操作？本来以为昨天整的活就已经是前无古人了，没想到今天的更加离谱。直播装明星，还要和粉丝互动，这是简直无法想象的尴尬。陆贤看到直播间变得比昨天还要火热，叹了口气，今天这个脸他是必须要丢了。但是现在的当务之急是要雇佣保镖，他只好询问直播间：兄弟们，有人知道哪里的保镖比较靠谱吗？我怕被打。沙雕网友们顿时给陆贤出谋划策。听说江城的天龙安保公司不错，里面的保镖都是武生出身。星星小说网，天龙安保公司确实很不错，很多明星都是请的里面的保镖，靠谱的很。没错，赞同楼上。见到直播间的回答，陆贤也确定了，就去这个天龙安保公司。毕竟明星都去这里找保镖，保镖实力肯定很不错。那行，兄弟们，我就去这里。陆贤说罢，便打了一辆车，径直来到了天龙安保公司的门口。公司的规模确实很不错，是一栋大楼，门口两只大石狮子都很有压迫感。往公司里面看过去，似乎很专业的样子。陆贤举着手机走了进去，立马就有工作人员迎了上来。您好，先生，请问是想要找安保吗？陆贤点点头，我想找几个保镖。工作人员瞬间会意，那先生您先坐，我给你介绍一下我们公司的保镖业务。陆贤点点头，随即坐在了大厅的沙发上。不过一会，工作人员便端着一杯茶和一份介绍走了过来。先生请喝茶。谢谢。陆贤接过茶水，轻声道谢。忽然工作人员注意到陆贤手上拿着手机，像是拍摄什么，有些疑惑。先生您这是？陆贤立马解释，我这是记录一下生活，不介意吧？工作人员顿时了然，连忙表示没关系，随即又问陆贤，不知道先生请保镖是要做什么呢？嗨，这个嘛，因为我待会要出席一个活动，所以想请几个保镖保护我的安全。陆贤厚着脸皮说道。工作人员闻言打量了一下陆贤，貌似不是什么出名的人物呀，但他还是没有声张，而是继续询问，不知道先生想要雇佣几个保镖呢？陆贤思考了一下，就5个吧，应该够了，太多了费钱，5个左右。陆贤寻思应该差不多。听到要请5个，工作人员一笑，可以的先生，不知道先生想要雇佣什么价位的呢？陆贤不知道还有价位之分，询问都有什么价位的呢？那我给您介绍一下。只听见工作人员拍拍手，身后顿时走上来3个穿着西装的保镖，不过身高和体型都各有不同。工作人员连走上前介绍，先是指着其中最矮的一个，说道：这个是200元一天的，能够起到基本上的安保工作，例如阻拦粉丝、维护秩序之类的。陆贤看着面前这个200元价位的保镖，摇了摇头，就这体型还没自己高大呢，到时候只怕没什么用。见到陆贤摇头，
200元价位的保镖脸上顿时一沉。见陆贤不满意，工作人员继续介绍，指着中间的保镖说道：“这个是500元价位的，200元能做的他都能做，还有洗衣做饭等能力，既是保镖也是保姆。这个500元价位的身材倒是要比200元的高大不少，大概和陆贤差不多的样子。”但是陆贤依旧摇头，表示不满意，没有安全感。工作人员只好又介绍最后一个保镖。这个保镖是几人里面身材最高大的，身上的肌肉即使被西装包裹住了，也能隐隐看到，威慑力很强。这个是1000元价位的，前面几个能做的他都能做。不仅如此，他还是跆拳道黑带，能打。工作人员在介绍这个的时候很是自信，显然这就是他们店内最好的保镖了。跆拳道黑带，陆贤眼前一亮，他走上前摸了摸这个最高大保镖的肌肉，很是结实，简直就像是一堵墙一样，坚如磐石，感觉像是一拳可以打死一头牛的样子。工作人员见到陆贤对这个保镖似乎有意思，则是继续介绍，这是本公司质量最高的保镖了，很多明星请的都是这个价位的保镖，绝对让您放心。直播间见到这个肌肉保镖，也是纷纷感叹，这保镖壮得跟个牛蛙似的，肱二头肌感觉比我脑袋还要大。毫不夸张地说，我打不赢他。跆拳道黑带好像很牛的样子哦，主播就请这个吧，这个看上去很有安全感，就他了吧，不请他的话，我感觉你承受不住粉丝的怒火。陆贤听到工作人员的介绍，也是很满意。跆拳道黑带加上如此好的身材，确实就是自己想要的类型，绝对能够抵挡住疯狂的粉丝。但是要1000块钱一天，有些贵了。虽然他昨天赚了10万，但是他也舍不得这么乱花。他先是点点头，又看向工作人员，想要尝试和他讲讲价。这个我如果请半天的话，能不能便宜点？请半天？工作人员闻言思考了一下，随即点了点头，答应了陆贤的请求。可以的，半天的话是12个小时，12个小时的价位是800元，12个小时够了。陆贤一思考，自己反正就只需要进会场那一下，12个小时还有盈余，他立马答应，成交。陆贤直接大手一挥，刷卡吧。好嘞。工作人员没想到陆贤如此爽快，连忙开单子去了。4000块钱请5个保镖12个小时，还是有点肉疼呀。要不是因为这个有20万的奖励，陆贤才不会请这么贵的呢。其实主要还是怕被揍。付好钱后，陆贤又意识到一个问题，自己没有车呀，总不能走路过去吧，那也太逊了，这样根本不会有人当你是明星。你们这里有车吗？他只好询问工作人员。有的，我们这边可以提供租车的哦。保镖公司很贴心的提供了租车服务。陆贤只好又租了一辆商务车，半天300，花费4300。直播间也刷起了弹幕，4000多呀，主播真是下了血本了。我靠，我送点礼物给你回回血，看来我果然没有来错。主播说到做到，是个实诚人。关注了，主播真是下了大本钱。见到直播间有人送礼物，陆贤这才感觉心里平衡了一点。开弓已经没有了回头箭，现在就只能将这支箭射出去了。只见陆贤身后跟着4个人高马大的保镖走出了安保公司，保镖们脸上满是坚毅。在接下来的12个小时里面，陆贤就是他们需要用命守护的人。旁边经过的路人看到这个架势，不知道发生了什么，纷纷加快脚步，但又忍不住回头看，因为陆贤现在的气势实在是太足了。只见4个保镖将陆贤稳稳护在中间，就连下个台阶都要伸手保护。路人都以为这是哪来的公子哥，直播间的网友们还是第一次见到这么敬业的保镖，太牛了，这保镖也太专业了吧！哈哈哈，这到现场肯定能骗到不少人。快去现场，我已经等不及了。把口罩一戴，墨镜一戴，肯定都把你当明星。哎呦，看到这些保镖我就已经快不行了，我先笑会儿。在4个保镖的簇拥下，陆贤来到路边，
只见另一个保镖将商务车开了过来，其他保镖立马上前将车门打开，拥护着陆贤上车，还不忘用手挡着陆贤的头顶，害怕他碰到车顶。陆贤顿时觉得这钱花的值，别的不说，就说这周到的服务，事无巨细，那叫一个专业。看来这个公司的培训还是很到位的。就这样，4个保镖全都上车，车辆也开始驶向目标明星片场。另一边，江城大学的女生宿舍内，轻柔，你快点，不然我们就要赶不上了。一个女生正在催促着林轻柔。只见林轻柔一脸无奈，正对着桌上的镜子梳妆打扮。不是说11点他们才会到场吗？这么着急干嘛？现在才8点半。小韩，咱不急哦。被称作小韩的女生则是一脸兴奋，怎么能不急？这可是这个综艺第一次来到咱们江城，我已经等不及要去见他们了。而且还有我最喜欢的苏云，我已经等不及了，快快快！林轻柔苦笑了一下。他这个室友叫小韩，在上周就一直计划着要去综艺现场见什么明星苏云，念叨了一整周，但是他一个人又不想去，只好叫上林轻柔一起。林轻柔其实对于明星什么的没有那么感冒，本来也没打算去的，但是架不住小韩的软磨硬泡，他只好答应下来。今天一大早，小韩就开始催促林轻柔，说是去晚了抢不到位置，快点吧，轻柔。我已经迫不及待要见到我家苏了。小韩继续催促。是。林轻柔对这种事实在是有些提不起兴趣，毕竟她也不追星的，但还是穿戴好衣服，随即准备和小韩手挽着手出了门。忽然，林轻柔注意到了什么。小韩，你带个保温杯干嘛？这么热的天，你还要喝热水吗？小韩嘿嘿一笑，故作神秘。等等，你就知道了。很快，他们便打车来到了现场。综艺现场是一个公园，道路的两边上已经围满了狂热的粉丝。在节目组的安排下，时刻准备欢迎即将到来的明星们。好多人啊！林轻柔见到这么多人，顿时产生了退意。这么多人，天气又这么热，自己这样挤进去，肯定说不定会沾上别人的汗液，而且肯定难受的不行。他尝试对小韩说道：“要不我们回去吧？这么多人，我们挤不进去的，而且这么多人根本看不到什么嘛。”没想到小韩却是满脸自信，说道：“这不用担心，我带你进去。”还没等林轻柔反应过来，就只见小韩牵起了他的手，另一只手从包里拿出了一个保温杯，打开了盖子，举在自己面前，随即对着面前的人堆喊道：“开水哦，开水，烫人的开水，麻烦让一下。”前面的人顿时一惊，纷纷给二人让出一条道路。小韩就这样一只手举着保温杯，一只手牵着林轻柔。开水，开水！他们就这样一直靠着这杯开水前进，直到走到人群的最前端。小韩这才将保温杯盖好放回包里，随即一脸骄傲地看向林轻柔，小声说道：“嘿嘿，怎么样，轻柔？我这招可以吧？”林轻柔此时也是目瞪口呆，她万万没想到带的开水居然是这个作用，不由得对小韩竖起了大拇指。高！再看另一边的陆显，他又在路上买了墨镜、口罩和鸭舌帽，这就是明星的专属穿搭，必不能少，少一个都可能会被粉丝给锤。毕竟任务里还需要和粉丝们进行近距离互动，很难保证自己不被发现。回到车上后，陆贤这才告诉了保镖们自己将要去的地方。当众人得知陆贤是要去综艺现场的时候，只是微微有些惊讶，但随即又恢复正常。毕竟明星的雇佣他们也接过不少，并没有对此表示奇怪，只是觉得陆贤看上去似乎并不像一个明星。但是管他呢，他们的职责只是为了保护陆贤，其他的他们一概管不着。陆贤见状，不由得再次感叹他们的职业素养之高。很快，保镖驾驶着商务车缓缓开进了综艺节目现场。当见到道路两边那成群且狂热的粉丝时，陆贤还是忍不住慌了。他从来没有见过这种场面，长长的道路两边几乎堵满了人，
就像是那成群的蚂蚁一般熙熙攘攘。不仅如此，他们手里还举着各种其他明星的灯牌和海报，这让陆贤更加不敢下车了。反观其他5个保镖，似乎对于这种事情熟视无睹，人更多的现场他们都见过，心理素质自然是十分强大。直播间的网友们见到现场这么多的粉丝，也都是期待万分。居然真的去了综艺现场，这粉丝也太多了吧！这么多人，我看着都害怕。主播真的赶上吗？终于要来了，兄弟们，快快快！看到这群粉丝们狂热的表情没有？要是知道车里面的不是明星，会是什么表情？不行，无法想象，一想我就已经乐得不行了。此时，守在公园门口的节目组工作人员见到车到了，还以为是哪一位明星到了。导演连忙通过对讲机询问：“怎么回事？怎么这么快就有艺人到场了？咱们的场地还没准备好呢。这是哪位艺人？”导演此时正忙着准备布置场地呢，这会儿看到有艺人提前到场，自然是有些着急。不知道呀，好像没见过这辆车。有人知道这是哪个艺人的车吗？但是工作人员里也没人知道到底是谁来到了现场，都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难不成是有人换车了？导演疑惑。此时道路两边的粉丝们也是变得疯狂，许多人都在使劲呐喊：“苏苏，这人肯定是苏苏！什么苏苏？不可能是苏云，来人肯定是我家坤坤，管他是谁呢？难得有一次能近距离接触明星的机会，等下我一定要和他握手！哈哈哈哈，我也要握手！坤坤，破音！”粉丝们纷纷开始猜测这辆车里面的人是谁，但谁都想不到，里面坐着的只是一个普通人。毕竟谁能想到，有人居然会无聊到来这里扮演明星呢？这不是欠揍吗？前排的小韩也快开始疯狂呐喊，甚至还喊出了苏云粉丝团的口号：“苏苏，苏苏勇敢飞，月亮永相随。”反观旁边的林清柔就比较冷静，她对于明星不太感冒，但对于能够见到平日里见不到的明星，心中还是有些小激动的，至少说明自己这次没白来。他扭过头询问小韩：“这车里面坐的就是苏云吗？”小韩也不知道车里到底是不是苏云，嘴里含糊其辞：“应该是吧。”随即继续开始呐喊。在小韩潜意识里，车里面坐着的就是苏云，他愿意相信这人就是苏云。此时车内的陆贤戴好鸭舌帽，又把墨镜和口罩戴上，终于是全副武装。随即他又对着几个保镖说道：“你们几个等下一定要护住我，千万不能让人近我的身，尤其是等下我和粉丝们互动的时候，绝对不能让他们把我的墨镜和口罩扯下来，要是露出了脸，他可真就是会被锤死了。”“好的，老板。”几名保镖信誓旦旦，这种要求很常见，一般明星都是这种要求。其中的保镖队长自信说道：“老板放心，我手上保护的明星没有100也有80，没有一个出过意外。”陆贤满意的点了点头，随即又纠正：“很好，但是注意一下，我不是明星，不是明星。”众人不明白陆贤的意思，不是明星，你来这干嘛？但是他们依旧没有多问。此时陆贤直播间的人数已经达到了最高潮，2万，整整2万的在线观看人数。陆贤摇摇头，他现在是真不乐意这么多人来看自己直播，太丢人了。他的脸皮还没有厚到能抵御几万人嘲笑的程度，但是网友们似乎并没有嘲笑，而是十分期待陆贤接下来的表现。快下车呀，下车我就送你超级火箭。我说的，老板大气，老板大气，老板还是财大气粗，不像我只能捧个人场。主播不会是被这么多粉丝给吓到了吧？可千万不能半途而废呀！也该下车了吧？再不下车，我感觉旁边的粉丝都要冲过来了。呼！此时的陆贤也是吐出一口气，决定下车。他对旁边的司机保镖说道：“等下我下车后，你把车开到公园后门，待会我会去那里。”“好的，老板。”准备好自己的后路之后，陆贤终于是做好了准备。开门吧！旁边的保镖立即会意，将车门打开，随后拿着一把遮阳伞先下了车。
守在车门口，准备为陆贤撑伞遮阳。路边的粉丝见车门终于打开，纷纷开始疯狂嘶喊：“快看，下车了，下车了！苏苏，苏苏，坤坤，我爱你！”来迎接的粉丝基本上都是女生，声音那叫一个尖锐。小韩也提醒一旁的林不柔：“快看，快看，要下车了！”林不柔连忙朝商务车的方向看去，只见陆贤缓缓走下车，暴露在众人的视野里。其他3个保镖也连忙下车，挡在陆贤的四周，警惕着周围的危险。此时，节目组现场的导演看着被挡得严严实实的陆贤，一脸懵逼。这人是谁？怎么还带了这么多的保镖？当时不是说只能带个助理吗？但现在他也没办法，总不能冲出去把他口罩摘了吧？只能让这个看不到脸的艺人先进到公园里面，自己才能知道他的身份。因为陆贤下车的地方离公园大门有一段距离，而粉丝们就在这段距离的道路两边疯狂呐喊着自家爱豆的名字。等到保镖将车开走，众人才见到了没有遮挡的陆贤。虽然戴着鸭舌帽、墨镜和口罩，虽然众人完全看不到陆贤的面容，但是依旧不影响粉丝们将陆贤当成明星，也影响不了他们的热情。粉丝们连忙朝着陆贤的位置疯狂呐喊，企图以此吸引陆贤的注意。他们的热情让陆贤有些无所适从，他甚至怀疑，要不是有栅栏挡着，这些人都能把自己踩死。不过好在4个保镖将他稳稳护在中间，这才给他增添了不少的安全感。确认他们看不到自己的面容，陆贤这才朝道路两旁挥了挥手。粉丝们见到明星居然对自己挥手，更加兴奋了。等待了这么久，他们已经积压了太多的热情，现在直接完全释放，全部回馈给了陆贤。人群中的呐喊声、尖叫声不绝于耳。他朝我挥手了，我爱你，好激动！第一次有明星朝我打招呼，我要高兴晕了。他朝我这边看了，坤坤。陆贤见没人看出异常，也是放心下来，这才朝里面走去。此时的直播间里的人都快乐疯了，笑不活了。主播居然真敢下车，简直牛波一！看见这群粉丝们狂热的样子没有？太逗了！不知道他们知道主播不是明星之后会是什么表情，我都替主播感到尴尬，太尴尬了，我只能用手挡着看，简直了！这主播也是个狠人，真不怕被打吗？好活，我也兑现我的承诺，一个超级火箭送上。直播间内顿时升起一个金色的火箭，老板大气，老板还是守信用，666。但是此时的陆贤并没有功夫看直播间，更没有功夫感谢礼物，现在怎样和粉丝互动，完成任务才是重中之重。陆贤在一众保镖的簇拥下，一边前进，一边朝两边的粉丝们点头致意，那样子就仿佛可汗大点兵一般，不得不说还是有点意思的。此时的导演见到下了车的陆贤，更加懵了，这人是谁呀？不是说了明星进场的时候不能挡住脸吗？这样的话自己的节目还怎么拍？只见陆贤直接朝粉丝面前走去，在一众粉丝期盼的目光中，他伸出手掌，粉丝们瞬间疯狂，纷纷抬起手掌和陆贤击掌。啊，我摸到他的手了，我也摸到了，好激动！话说这是哪个明星呀？蒙着脸我都分不清。管他呢，反正是明星就对了，击掌绝对不亏。说的也是，我也要击掌。网友们见状也乐得不行，绝活，简直就是绝活！我活了这么久，还没见过这么绝的活。事实证明，这哥们还真不是标题党，有活他真整呀！看得我尴尬都犯了，他是怎么做到脸皮这么厚的？他居然还敢和粉丝们击掌，他平时就这么勇敢的吗？那几个和陆贤击掌的女生简直就像是要开心到晕厥过去。坤坤和我击掌了，我太幸福了。什么坤坤？这不是苏云吗？怎么可能？这个就是徐坤，苏云根本没这么高，好吧？你放屁！我们家苏苏明明比徐坤要高。几个女生甚至还因为陆贤的身份争吵了起来，毕竟陆贤遮挡着脸，根本就没人能知道他到底是谁，都把他往最火的2个明星身上猜。看着逐渐靠近的陆贤，
路边的小韩已经迫不及待地伸出了自己的手，同样想要和陆贤来一次击掌，同时还招呼着一旁并不太兴奋的林清柔：“清柔，快伸手呀，他过来了。”林清柔笑了笑，有些不好意思，但还是把手伸出了围栏，能凑个热闹也不错。此时的陆贤见系统迟迟没有提示任务完成，也有些心急了起来。明明自己已经近距离和粉丝们互动了呀，毕竟这样子也太丢人了，而且还有随时被揭穿的风险。早点完成任务的话，自己也能早点跑路。为了能早点离开这里，他只好更加大胆了起来，直接握住路边一个粉丝的手，嘴上还喊道：“感谢支持。”这一操作直接给粉丝们整高潮了，因为内地的明星主打的就是一个高冷。平日里大多对粉丝都是爱搭不理的，偶尔有一两个热情一点的艺人都被夸上了天。他们哪里见过如此亲切的明星，居然还握着你的手说谢谢支持。被握手的那个女生简直就像做梦一样，就连陆贤身边的保镖也是懵了。这人不是说自己不是明星吗？怎么现在又开始就这熟练的动作，还说自己不是明星？陆贤的热情也带动了粉丝们，纷纷伸出手，迫切的想要和陆贤握手，一人一双手，差点没把陆贤给拉人堆里去。还好有保镖拦着点，不然陆贤真得被拉进去。陆贤就这样一路和粉丝握手过来，这个操作都给节目组的导演给看呆了，他就没见过有哪个明星对粉丝这么热情，于是连忙对工作人员说道：“你快打电话问一下酒店那边，看看到底是哪个艺人提前到了现场。”此时的陆贤一路握手过来，口罩下面的嘴巴已经不自觉地翘得老高。没办法，因为他这辈子还没有一次性握过这么多女生的手，说不开心那是假的。毕竟追星的大多都是一些大学生，那叫一个漂亮。此时他已经逐渐握到了林清柔和小韩的跟前，二人也都目光热切地看向陆贤，期盼着自己也能和这个所谓的明星握手。陆贤也猛然注意到了人群中那熟悉的身影，陆贤身子猛然一惊，这不就是昨天那个女生吗？他没想到事情能有这么巧，今天居然又碰到了她。陆贤的第一反应是自己千万不能被他发现了真实身份，不然那可就真的丢大脸了。他决定越过林清柔，不握她的手。陆贤首先和一旁的小韩握了握手，小韩顿时高兴得不得了，差点没蹦起来。林清柔也赶紧把手伸了过来，想要和陆贤握手。陆贤本来想假装没看见，但是经过的时候，眼神还是一不小心和他直接对上了。林清柔那充满期待眼神，顿时让陆贤有些不忍。昨天就让他尴尬了，今天还是别让他尴尬了。而且通过眼神，陆贤可以确认，林清柔并没有认出自己，索性还是将手伸了过去，紧紧握住了他的手，并且开口说道：“加个微信吧。”这话一出，林清柔顿时瞪大了眼睛，他是在和我说话吗？怎么会突然找我要微信啊？你是在问我？林清柔顿时有些手足无措，毕竟他怎么也不会想到，居然有明星会找自己要微信，这可是明星啊，平日里都只能在手机和电视上看到他们。不光是林清柔，就连旁边的一众路人粉丝都惊呆了。我没听错吧？他这是找这个女生要加微信？为什么？我靠，好羡慕这个女生，为什么不找我？呜呜呜！直播间更是乐得伤亡惨重，绝了啊！兄弟们，我现在已经尴尬的想死了。这个主播真的太屌了，装明星就算了，还这么招摇，真是个老六，这不明着耍流氓吗？哈哈哈哈！你们以为他是戴上了面具，其实他是摘下了面具，借着直播做平时自己不敢做的事。真有你的，露馅了喂！哪有明星会找粉丝要微信的呀？绝了，他真不怕的吗？我还以为近距离接触就是大大招呼，没想到他这么大胆。但是也有网友忽然注意到，这个女生怎么这么眼熟？我靠，你们快看这人，这不就是昨天的那个女生吗？还真是，怎么回事？这不会是剧本吧？不可能是剧本，我在网上看到了，这里是真的在举办综艺节目，那真是运气了，居然2次都碰到一个女生。
我说怎么主播会找他要微信？服了，这老六就逮着一只羊薅是吧？陆贤看到林清柔那懵了的表情，心里有些忍不住想笑。但陆贤其实不是想耍他，而是想要他的微信，准备在那之后和他道歉。他对于昨天的事情还是抱有一定的歉意，要是错过了，之后就不知道能不能遇上了，所以只能选择现在找他要微信。他连连点头，是的，我想要加你的微信。林清柔更加慌了，眼神忍不住四处躲闪。他一时间也不知道怎么办了，到底要不要给？这人是不是有什么别的企图？慌张的情绪让他一时间居然没有注意到，眼前之人的声音十分熟悉。见到林清柔犹豫，其他的粉丝忍不住了，这还考虑什么？直接加呀！他不愿意就算了吧，加我愿意呀，哥哥加我。甚至还有人直接将手机伸了过来，想要陆贤扫自己，但陆贤只是想要加林清柔罢了，加了别人反而是一件麻烦事。见到林清柔一直犹豫不决，反倒是他的室友小韩先忍不住了，一把拿过林清柔手上的手机，直接划开微信名片给陆贤扫。林清柔还没来得及阻止，陆贤就已经手疾眼快发出了好友申请。林清柔拿起手机一看，路上仙人请求添加你为好友，众人顿时发出一片唏嘘之声。有些人是在起哄，还有些人则是惋惜。惋惜为什么这个被加微信的女生不是自己？但是如果他们知道眼前这个蒙着面、有保镖包围着的男人并不是明星，恐怕就不会这么想了。既然已经加到微信，陆贤则是继续朝前面走去，还不忘一路和粉丝们握手过来。这操作都给公园内的导演都给看呆了。这是哪门子明星？哪有明星直接当街加粉丝的微信的？这种事情不都是在私底下做的吗？他就不怕网上传出他的绯闻？不过这些都与他无关，他担心的是影响自己节目的拍摄。加上了陆贤微信的小韩显得十分亢奋，满脸笑容的看着林清柔。清柔，你加上明星了，你看我没有带你来错吧？哈哈哈哈！林清柔却没有显得那么兴奋，只是觉得有些莫名其妙。这个明星为什么会加自己的微信？会不会是馋自己身子吧？想到这，林清柔脑海中立刻蹦出了自己曾经看过的，像什么男明星玩弄懵懂粉丝，最后毁尸灭迹，很恐怖的。他只好询问小韩，这个明星到底是谁呀？他是苏云吗？小韩这时却是猛烈摇头，不是，刚才他说话的声音不是我家苏苏，应该是另一个参加节目的新秀吧。说话声音，林清柔心中想到刚才那人说话的声音，怎么觉得有些熟悉呢？此时的陆贤终于是一路握手来到了公园门口，在握完最后一个粉丝的手之后，眼前的任务面板终于是提示任务完成，恭喜宿主完成今日任务，获得奖励20万元，请注意查收。太好了，陆贤口罩下面的嘴都快笑咧了，终于是完成了，自己也可以逃离现场了。见到陆贤想要跑，直播间的网友们反倒是有些不乐意了，这个老六还真让他一路握了过来，蒙混过关了，就没人发现不对劲吗？比起这个，我更想看他被揭穿的样子。要是让这群粉丝知道刚才和他们握手的人并不是明星，会有多好玩？不是，这个主播不知道尴尬为何物的吗？节目效果真是拉满，害我笑得脸都僵了。我也想和美女握手，主播真是熊猫点外卖，损到家了。随着陆贤的吩咐，几个保镖继续护着陆贤走进公园，他们要从另一个出口出去，车已经在那里等着了。身后的粉丝们看着陆贤的背影，皆是不舍。就这么走了，这还是为第一次摸到明星呢。话说回来，这个到底是哪个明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管他呢，反正是明星，咱就不亏。此时的陆贤突然发现忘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他没办法搞定公园内的节目组啊。这要是被节目组当场拆穿，身后的那群粉丝还不得给自己撕了？
节目组此时也都把陆贤当成了参加节目的一个艺人，许多工作人员纷纷上前，想要看看这个艺人到底是谁。不过好在陆贤请的保镖们十分靠谱，4个保镖挡住了前后左右4个方向，这么多的工作人员愣是没挤进去。没有陆贤的吩咐，他们不会让任何人靠近。就连节目组的导演也是满脸疑惑的走了过来，这人怎么回事？他到底是不是来拍节目的？怎么一点都不懂规矩？陆贤顿时慌了，连忙对身边的保镖说道：“快带我去公园出口。”几个保镖闻言互相看了一眼，点了点头，随即直接一人抬一只，将陆贤给举了起来，随即使用蛮牛冲撞，迅速离开了节目现场。这一操作直接将在场所有人都惊呆了，包括后面狂热的粉丝们。这是什么意思？怎么举着人就跑了？你们快看，那几个保镖直接把他抬起来跑了，这是干嘛？绑架吗？应该是节目效果吧。只是到现在我都不知道那个明星到底是谁。一旁的工作人员本来还想追上去，却是怎么都跑不过身强力壮的保镖。直播间也被这一操作给笑疯了。我还正想着主播要怎么收尾呢，没想到这么直接跑呀！这简直就是老六中的老六，装完逼就跑，绝了！太他妈刺激了，我好怕他被那群人发现。你们看到那个导演懵逼的表情没有？真的笑死我了，脑袋上全是问号。说真的，我都想雇一群保镖去试试了，可惜我没这个胆。主播光请保镖就花了4000多呢，人家那是舍得花钱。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今天整的活又没了，真是又尴尬又忍不住想看。你们别说，主播装的还挺像回事的，我都快笑疯了。我女朋友没笑，打了她一顿，终于笑了。随即便是一波礼物狂潮，各种礼物特效一股脑砸在了直播间。等到陆贤被保镖抬走之后，节目组的工作人员也收到了来自酒店那边的消息，什么艺人们都没有出发。节目组导演听到工作人员的汇报，眉头都快皱成一条线了。那刚才那货是谁？此时导演脑子的 CPU 都快烧了，他想破脑袋都没有想明白这个被保镖层层包围的人到底是谁，因为他根本就不会想到有人居然会来这边扮演明星。来到公园后门，那辆熟悉的商务车早已经等候多时，几名保镖连忙将陆贤抬上车，保镖连忙一脚油门飞驰而去。此时陆贤心跳的厉害，几次回头确定没有人追上来之后，这才放心下来。干得漂亮，各位果然专业。他不禁对这几位保镖的专业素养感到佩服，要不是他们，自己刚才只怕就要被工作人员堵在里面了。职责所在，几人齐声回答。放松下来，陆贤这才有机会看向自己的直播间。此时的直播间已经被礼物和铺天盖地的弹幕给淹没了。一看右上角的在线观看人数，居然达到了恐怖的4万。许多人都是被陆贤独特的直播内容给吸引过来的。主播你简直了，我就没见过有人的直播质量有你这么高，不玩虚的呀，说直播啥就直播啥，我就爱看尬的。主播你是怎么想出来这个主意的？太牛了，想出来不叫牛，做出来那才是真的牛，我他妈躺床上都快笑缺氧了。但是陆贤还是先感谢了一波直播间的礼物，感谢各位的支持，感谢我是汉堡送的火箭，感谢一步一个跟头送的跑车，感谢我是曹孟德送的超级火箭，感谢大哥。陆贤将光幕上送礼物的大哥们一个个都念了出来，随即又查看了一下自己的账户余额，加上今天的奖励一起，整整29万多的存款，太爽了。陆贤心中那叫一个畅快，虽然自己丢脸了，但是面子哪有钱重要呀？他现在也终于是扬眉吐气了，见到钱到账，陆贤也终于是放心下来，也是时候该下播了，他得回去好好放松一下。于是他对着直播间说道：兄弟们，今天的直播就到这了，明天咱们再见。网友们顿时一片鬼哭狼嚎，别呀，看了你2次的直播，我的抑郁症都要治好了，根本不够看啊喂，怎么就下播？让隔壁主播看到，
还以为我们播不起呢。再播5个小时，一人5小时。明天还会再见吗？主播，再见的时候你一定要整更好的活，好吗？主播，没有你我怎么活呀？主播，兄弟们想你呀。陆贤笑了笑，明天还会有直播，各位可以关注一下我的账号哦。拜拜。说完便关闭了直播，不再理会这群沙雕网友。旁边的保镖见到陆贤一直在对着手机说话，终于是忍不住了。老板，你刚才一直在直播？啊哈哈，对，我一路直播过来的。陆贤直接说道，并没有隐瞒。所以老板，你只是个主播，在直播装成明星吗？保镖队长终于弄明白了这层关系。是的，今天多亏了你们，不然我估计会被那群粉丝给吃了。陆贤丝毫没有把他们当外人，几名保镖顿时明白了刚才的情况有多么凶险。一旦陆贤被发现是假扮的明星，那么多人，他们这几个保镖虽然强壮，但也根本就不够喝一壶的，一多还能咬死象呢。保镖队长想到这，脸皮直抽，还想说点什么，却是被陆贤一句话给生生堵了回去。你们做的挺不错的，一人小费200，感谢老板。众人这次喜笑颜开，哪里管得着陆贤还不是假扮明星，给钱就是大爷。就连以前给大牌明星当保镖的时候都没有收到过小费，现在给陆贤当这么一回的保镖就有200。他不是明星谁是明星？在几人眼中他就是明星，比明星还明星。将陆贤送回家之后，他便将保镖们遣散了。反正任务已经完成了，今天剩余的时间也用不到他们了。保镖们自然是高兴不已，不仅有小费拿，居然连时间都没到就给他们放假了，这简直就是活菩萨。他们连忙感谢，并表示陆贤下次要请的话，一定还要请他们几个当保镖。此时的另一边的公园内，其他的明星都也逐渐到场，他们都是露着脸，身边也只有助理跟着，和之前陆贤的画面完全不一样。而且他们都是径直往前走，基本上和道路两边的粉丝们没有什么互动。这顿时引起了粉丝们的不满，他们怎么这么高冷，一点也不像刚才那个男明星，就是和这些明星打招呼都不带抬头的，牛什么呀？刚才那个明星甚至愿意握我的手，说感谢支持，这些人看我们一眼都不愿意。一部分粉丝顿时对于这些明星的冷淡感到不满，甚至有些还直接写了小作文发到了网上，选择交给网友们评价。但其实这群明星对于粉丝一直都是这个态度，只不过陆贤之前的出现直接提高了粉丝们的期待阈值，一下子显得他们就像冰块一般，生人勿近。这些明星还没明白怎么回事呢，就已经被挂到网上了，一时间现场的粉丝们直接走了一半。后来的明星还没搞明白为什么现场的流量这么低。回学校的路上，小韩正一脸兴奋地看着林轻柔。轻柔，简直和做梦一样，你居然加了那个明星的微信？不对，应该是那个明星居然主动找你加微信，你通过申请了没有？小韩探过头来，看到林轻柔居然还在犹豫要不要通过申请。我不知道要不要通过。林轻柔满脸惆怅，她总觉得加一个明星并不是什么好事。小韩却是满脸不解，为什么呀？加上一个明星多好，说不定还能通过他的朋友圈看看别的明星生活呢，而且说出去多有面，我认识明星。林轻柔则是瘪瘪嘴，问题我也不知道这是哪个明星呀。小韩想了想也是，但还是怂恿道，你加上不就知道了吗？林轻柔也仔细一想，好像也是这么个道理，最终还是接受了来自陆贤的好友申请。林家小妹已通过你的好友申请，快来一起聊天吧。另一边的陆贤见到林轻柔接受了好友申请，也是高兴不已，连忙编辑了一条消息发了过去。你好，笑脸，居然主动给我发消息。林轻柔顿时更加觉得这个明星有些图谋不轨，不过出于礼貌，他还是回了一个你好。陆贤又是一条信息甩了过来，今晚餐厅见个面吗？林轻柔顿时瞪大了双眼，这是什么情况？居然还邀请自己吃晚餐？他一时间都不知道要怎么回信息了。想了许久，
最终回了个为什么，也没想当面和你道歉。林清柔更加不理解了，为什么要和自己道歉？自己和他貌似并没有什么联系吧？不过出于好奇，他最终还是同意了。行。看到林清柔的回答，陆贤笑了笑，本来还有些担心他不会答应。那今晚6点不见不散。很快，时间来到晚上，林清柔如约来到与陆贤相见的餐厅，是一家5星级的西餐厅。林清柔在门口微微愣了愣，还是走了进去。毕竟是明星，来这种高档地方吃饭也是正常的。殊不知，陆贤只是为了给林清柔道歉，才专门选的这里。林清柔进店扫视一圈，发了条信息给陆贤：哪个桌？18号桌。林清柔一番寻找，这才找到。当见到陆贤的面孔时，他直接呆住了。这不是昨天那个请自己吃饭用游戏币付款的主播吗？怎么是你？林不柔语气中的惊讶让陆贤很满意。他笑了笑：是我，你快坐，我和你解释。陆贤说着便要帮他拉开座位，却是被林清柔拦住了。不是，我的意思是，怎么是你坐在这里？那个明星呢？陆贤只好解释道：今天那个没露脸的明星就是自己。居然是你！哈哈哈哈哈！林清柔顿时笑得嘴巴都合不上了，直到坐下还趴在桌上笑得发颤。所以你今天装明星也是为了直播整活吗？啊？林不柔笑得上气不接下气，说话都断断续续的。陆贤笑着点了点头：是，今天也是直播。啊哈哈哈哈哈！林不柔笑得更停不下来了，整个人捧着肚子倒在餐桌上，笑得发抖。不是，同学，你别这样，我害怕。陆贤有些诧异，自己装明星真有这么好笑吗？林不柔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好笑。但是，一想到今天白天那个神神秘秘的明星就是陆贤，还有和那么多粉丝握了手，他就觉得十分荒谬，莫名戳中了他的笑点。忽然，他想到了什么，连忙止住笑容，一本正经地看向陆贤：“你现在不会也在直播吧？或许你又想游戏币付款？”说罢，还在周围扫视了一圈，试图找出隐藏的摄像头。不用找了，你放心。我没有直播，这家餐厅不允许拍照和直播的。陆贤提醒，现在除了做系统任务，他完全没必要开直播。那就好。林清柔这才松了一口气，也明白了为什么今天那个陌生明星为什么会找自己要微信。那你今天找我要微信，就是为了请我吃饭？是的，主要是觉得昨天让你感到尴尬，十分抱歉，所以想和你道个歉。昨天是我太过分了，对不起。陆贤表情诚恳，看上去像个老实人，但其实林清柔在知道陆贤是直播整活的时候，已经没有那么生气了。况且人家还发了道歉视频，现在又请自己吃饭道歉，他也不是那种不讲道理的人。林清柔笑了笑，一脸轻松：放心了，我很好说话的，原谅你了。不过你昨天确实很过分。不过你是怎么想到用这个来整蛊别人的？你自己不尴尬吗？我真的尴尬坏了。林清柔现在更加好奇这种想想都能尬出一身鸡皮疙瘩的事情，陆贤居然还敢直播整。对此，陆贤只是无奈笑了笑，没有正面回答。他本来也不想干的，但没办法，他给的实在是太多了。你不怕那些粉丝们知道了之后人肉你吗？他们很恐怖的。林不柔提醒：怕呀，我估计今晚上他们就都知道了，随机应变吧。陆贤无奈道，他其实也想了这个问题，但是管他呢，自己又不靠他们吃饭。听到林清柔原谅了自己之后，陆贤这才放心下来，不然总是觉得心里憋得慌。对了，你不知道，经过你那热情的互动之后，过来的明星都被骂惨了，全都被骂耍大牌，连个招呼也不愿意打。林清柔又笑着把这事说了出来，本来还觉得没什么，现在一想到这件事的导火索就是陆贤，他又忍不住笑了起来。这简直太抽象了。陆贤也没想到自己走了之后，现场还发生了这种事，一时间也是有些绷不住。拿起手机一看，
热搜上果然就有这条消息。明星之间的差距，热情与冷漠的极度对比，内娱到底在高贵什么？说的就是今天公园内发生的事情。不过陆贤知道，等到自己的粉丝将直播画面一发出去，他们就会知道那个人不是什么明星，只是自己这个主播假扮的罢了。到时候他就得承受网友们的口水了。和林清柔关系稍微缓解之后，陆贤吃完饭便回了家，走之前还不忘给林清柔打了个车。这一举动也让陆贤在林清柔心目中的印象又好了不少，两人也算是交了个朋友。次日，陆贤起床的第一件事就是打开手机，他想要看看自己有没有被网暴。不过令他感到意外的是，自己装明星的这件事经过一晚上的发酵，网友们不但没有骂自己，反而还开始声讨那些娱乐圈高冷的明星。不少网友纷纷在陆贤的直播视频下留言，这才叫明星，后面那些明星不知道在高冷什么，真是把自己当什么大牌了。虽说这个主播不是明星，但是他确实给我们带来了欢乐，就是那几个明星就跟有人欠了他们钱一样，摆谱给谁看呢？这主播也是个老六，我当时还那么高兴的要和他握手，这内娱的高姿态也该整治一下了。没有粉丝，他们是个屁。楼上说的对，怎么的，追个明星还得把他们当爹妈看待？整顿不良风气，从我做起。陆贤一路评论翻下来，发现都是声讨那些明星的评论。网上一搜，居然还有几个明星发文，对于昨天那种爱搭不理的态度道歉了。陆贤没想到自己昨天那丢人的直播，居然还变相的整顿了内娱。再看自己的账号，粉丝数量已经来到了40多万，而且还在不断的恐怖增长，这是何等的涨粉速度！前天自己还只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主播，粉丝甚至都没有1000，这才2天的时间就来到了40多万，看来自己这是真的被广大网友所认可了呀。翻看了一下自己账号下面的留言，貌似自己的直播把不少人都给整乐了。顾保镖去综艺现场装明星，究竟是什么样的脑子能想到这样的才艺？笑死了，还和这么多粉丝挨个握手，真不怕挨揍呀？只要主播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我看着都起鸡皮疙瘩了，更别说这么整了。主播有大才，他还找人要微信，居然还是和上次同一个女生，简直就是孽缘。更有不少现场怪，发现和自己握手的明星居然是主播装的，心态都要炸了。真是服了这个老六，亏我当时还乐呵呵的和他握手。我也在现场，不过现在想起来还挺好玩的，哈哈哈哈。我就说这个明星为什么要请这么多的保镖，原来是怕被揍啊。现在想想也是尴尬的不行，还好我离得远。不仅如此，由于陆贤的直播内容实在是太有节目效果，甚至还直接杀出各种新闻的重围，冲上了热搜榜。这换以前是陆贤想都不敢想的事情，但是就2天的时间，陆贤他居然就做到了。直到现在他还觉得有些恍惚，甚至感觉有些不真实。陆贤用力晃了晃脑袋，这才将那种做梦的感觉晃出脑袋。晃了好一会，陆贤才想到自己还没有看今天的任务，他心中顿时又紧张了起来，因为之前2次系统派发的任务都太逆天了，任务过程让他尴尬的简直想找个地缝钻进去。陆贤心中默默祈祷，希望今天的任务内容能够不那么让人无语。陆贤呼出一口气，调出了系统的任务面板。今日任务：去女仆店点一个霓虹女仆，请她看抗日电影。陆贤看到这个任务的时候，陆贤忍不住脸皮狂抽。尼玛，请霓虹人看抗日电影，你怎么不说请黑人听阳光彩虹小白马呢？这不是找打吗？这任务简直比前面2个任务加起来还要阴间。前面的任务至少还是自家人，尴尬，现在这个可是国家情怀呀，直接让霓虹国的人射死，太他妈搞事了。又是一个光想想就脚趾扣地板的任务，还是得先看一下任务奖励压压惊呀。陆贤只好将目光转向了任务奖励。任务奖励100万现金奖励和一个神秘彩蛋。看到100万的现金奖励，陆贤陷入了沉默。真香，干了！真男人就要直面困难。
奖励什么的不重要，主要是想要让霓虹人对于那段历史有更清晰的认识。主打的就是一个爱国，什么奖励根本不在乎。忽然他注意到了另一个奖励，神笔彩蛋是个什么东西？难道是类似盲盒的东西？随机开奖励？不管了，再好的奖励应该也比不上这100万现金奖励。做好了心理准备之后，陆贤拿起手机准备开启直播。此时他的直播间内虽然还没开播，但已经挤满了人，全是慕名而来的网友们在催直播。按照任务要求，陆贤还是先将直播间的标题改了，去女仆店租个霓虹妹子，请她看抗日电影。改完之后，他这才踏上了直播之旅。先找个女仆店，开播的第一时间，成堆的网友便一窝蜂冲了进来。终于开播了，老六主播速速整活，在直播间守了这么久，终于被我逮到了吧？来了，前排站位。我靠，这才2天时间，主播就40万粉丝了，简直恐怖！说明现在大家都喜欢看这种尴尬的东西。毫不客气地说，我也喜欢。今天准备整个什么火？就喜欢看你直播。终于有人注意到了陆贤的直播间标题。沉默了片刻之后，直播间直接炸裂开。喂日，还有这种操作？那你请霓虹女仆看抗日电影，绝！我怎么就想不到这种狠活呢？主播的脑子到底是什么东西做的？总能想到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我原本以为昨天就已经是主播的极限了，没想到今天的活更狠呀！你们懂什么？主播这是给霓虹人普及爱国教育呢。楼上说的有道理，他真的，我哭死！主播主打的就是一个爱国，长见识了。妈的，我现在就已经开始尴尬了。看看是哪个樱花妹子能有这么好的运气？樱花妹，你不要过来呀！此时的陆贤已经来到了大街上，开始寻找起那在江城并不常见的女仆店。女仆店，那都是从霓虹国传过来的东西，这要换平时陆贤肯定都不敢想。毕竟这玩意消费起来可不便宜，去一次那就是成千上万的支出。四处寻找下，也看到了几家女仆店，只不过进去问了问，都只有本地女仆，没有霓虹的。有些女仆甚至操着一口天津口音，主音哈吉美马喜达，仿佛下一秒就能给你来一段相声。听到这个，陆贤差点没吐出一口老血，连忙逃离了现场。遭不住，实在是遭不住。另一边，林清柔寝室内的众人正在打趣着小韩：“你昨天还真握他的手了，哈哈哈哈！昨天回来的时候不是还很高兴吗？怎么现在蔫了？哈哈哈哈！”此时的小韩正满脸苦涩。昨天回宿舍的时候，他还在炫耀自己今天摸到了明星的手，结果晚上林清柔回来就告诉他那明星是主播装的。他本来还不信，结果今天早上一起床就看到了网上的视频。现在的他已经自闭了，还要被整个宿舍的人嘲笑。此时的林清柔见到小韩的这副模样也是想笑，心中对于陆贤整的活也有些佩服，简直是太逗了。这对于快要大学毕业、身负压力的他也算是一种放松了。忽然他想到了什么，拿起手机一看，自己关注的陆贤果然又在直播整活了。看一下标题，去女仆店租个霓虹女仆，带她去看抗日电影。现在光是看到这个标题，林清柔就面露笑容了。这人到底是怎么想到这么奇葩的直播项目？关键你奇葩就奇葩了，还让人忍不住想要点进去。林清柔也没有抵挡住诱惑，还是点进了直播间。此时的陆贤在弹幕的指引下，终于找到了一家有樱花妹的霓虹女仆店，名为奇妙女仆店。听说老板就是霓虹那边的。店门口的建筑风格就一股浓浓的樱花味，看样子是来对地方了。刚走进店内，就有一个穿着2次元女仆装的女生迎面走了过来。您好，欢迎光临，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到您？不愧是干这行的，声音甜美的差点让陆贤背过气去。不仅是声音，长相也是十分的可人，就突出2个字：卡哇伊。不过看上去并不像是霓虹人。他连忙整理好自己的表情，这才说道：
你是老板？是的，我就是老板。啊，你好，是这样的，我想问问你们店内有没有一日女友那种服务？老板听到陆贤这么问，也知道来生意了，连忙满脸笑容将陆贤迎了进去。有的呢，您快请进，我们店内有多种套餐，保准让您满意。此时的直播间内，这就是有钱人的世界吗？长见识了！一日女友，意思就是当一天的女友吗？这里的女仆质量挺高呀，比刚才那天津女仆可好多了。可别说吧，天津女仆了，一想到我就想笑。有请我们今天的受害者登场，快快快，等不及了，已经。只见老板将陆贤带进了一间待客室，走进店内，陆贤也看得出这里的装修确实是比较精致，古朴的前台，木质的地板，光看着就让人感觉耳边似乎有人在唱塞扣啊。坐下之后，老板这才拿起桌上的一份菜单递给陆贤，还一边介绍：“这就是我们店内的套餐呢，您可以按照套餐，或者也可以根据您的需求进行定制哦。”陆贤将目光看向了手上的菜单，匆匆瞥了一眼，大多套餐的价格都比较高，基本上都是1000起步。陆贤却是把价目表放回桌上，转头直接问道：“你们这里有樱花妹子吗？”“有的。”老板愣了愣，随即笑着给出肯定的回答：“我们店主打的就是樱花妹，这也是本店的一个特色。来他这个店内的人不就是奔着这个来的？”所以他也没有感到惊讶，而是一脸我懂的表情。听到肯定的回答，陆贤也是有些兴奋，看来自己没有来错地方。只见他大手一挥：“那还等什么？展示！”见到陆贤这番姿态，直播间都快乐死了。你们看他这不值钱的样子，以为自己来选妃了呢？笑死我了！我也想这么豪横，享受一下纣王的乐趣。哈哈哈哈！这哪是选妃？这是挑选受害嘉宾呢，楼上真相了，随机折磨一个樱花妹。不得不说，抽象这方面还得是看他，看别人我咳嗽。接待的老板闻言开心地走了出去。几分钟后，就带着5个各式各样的樱花妹女仆走了进来，每一个都笑脸盈盈地看着陆贤，像是等待着他的青睐，都是统一可爱风格。不过女仆装的颜色各有不同，反正都很好看就对了。只见那个接待的老板将头凑了过来，笑嘻嘻说道：“这些都是樱花来的女仆，您看看想要挑选哪一个？或者说还是全都要呢？”闻言，陆贤嘴角露出一抹微笑，他现在也很想大喊一声：“小孩子才做选择，大人我全都要。”但是完成任务只需要1个樱花妹就够了，多了反而不方便。请选择你的受害者。谁说不是选妃的？这不就和选妃一样吗？眼红了，素珊。陆贤的目光从几个樱花妹的身上扫过，一眼就相中了人群中穿粉色女仆装的那个。没什么别的原因，主要是看上去面善。那就这个女生吧。陆贤指向粉色女仆。粉色女生见状，顿时满脸笑容。其他人虽然有些失望，但也没说什么。老板顿时会意，给了一个眼神，示意其他人出去，只留下粉色樱花妹。老板随即和陆贤表明了价格，单个樱花妹的一日女友套餐是3000元，提供今天12个小时的陪伴服务。当然，也只能提供陪伴，额外服务什么的就别想了。3000虽然也不便宜了，但是比起昨天请保镖的费用，居然还便宜了一点。果断刷卡，直播间顿时一阵骚动。下血本了呀！这是3000请1天的女友，举报挂羊头卖狗肉，一日女友根本就不能日。楼上你是懂断句的，3000元主打的就是一个陪伴。此时，一个叫完颜阿铁打的网友确实说道：“3000也没多少嘛，刚好够我一顿早餐钱。”立即引发了众人的鄙夷。楼上这个叫完颜阿铁打的哥们挺会吹牛呀。我还说3000就我喝杯茶的钱呢，就是吹牛不打草稿，笑死了！3000都是我1个月工资了，你说就一个早餐钱，有本事刷点礼物，别瞎巴巴。就是吹牛谁不会？正当众人嘲讽完颜阿铁打的时候，他却是直接送出了5个超级火箭。
立刻让众人鸦雀无声。要知道，一个超级火箭就是2000元，5个那就是1万，1万块说送就送了？不是，你真送呀？富哥，我错了，V 我50吧。牛啊，富哥，是我们那什么眼看人低了。忽然有人想起了什么，这个完颜阿铁打不会就是那个一治百超火，治微博周姐艺校的那个完颜阿铁打吧？我靠，真是他！我看了他的主页，想不到主播的整活，连这种神豪都给吸引过来了。对呀，我记得这神豪不是只看美女主播的吗？看来主播的直播内容已经老少皆宜了。此时的陆贤自顾自的正和樱花妹聊着天，丝毫不知道自己的直播间来了个神豪。主人你好，我是来自霓虹国的女仆，今天我就是你的女友了。粉色女仆操着一口不太流利的中文，听着霓虹口音很重。你叫什么名字？陆贤发现自己还不知道他的名字。我的名字是梅川乳罩。梅川乳罩，嗨嗨，没事，我也没穿。那你？梅川乳罩不明白陆贤什么意思啊？没事，名字挺好听的，谢谢主人夸奖。那我们先出去逛逛。陆贤被梅川乳罩的一口一个主人弄得有些不好意思，但又觉得很是受用，真是一种奇怪体验。乳罩都听主人的。梅川乳罩如小鸟依人般挽住了陆贤的手，一脸娇羞。陆贤也理所当然的接受了，自己可是花了钱的，还不能享受了。感受到手臂上传来的柔软，陆贤开心得嘴角都快咧到耳根子了。直播间见到陆贤这般模样，皆是又恨又羡慕。奶奶的，主播这也太爽了，搞得我都想去试试了。我长这么大还没交过外国女友呢。呜呜，主播这表情怎么看着就这么欠揍呢？楼上加我一个，我和你一起揍。羡慕的吉儿发紫，看到主播这么舒服，我羡慕的后槽牙都要碎了呀。受害者已经选择了，现在应该开始迫害了吧？两人现在已经来到了大街上。梅川乳罩身上并不常见的女仆装之间吸引了很多路人的注意力，这让陆贤有些尴尬，但很快就适应了过来。主人，我们现在要去哪呢？梅川乳罩看着陆贤，不知道他这是要带自己去哪。我们去看电影怎么样？陆贤终于是说出了自己这次目的。图穷匕见了兄弟们，哈哈哈哈！快！不知道樱花妹看到抗日电影会是什么反应，到时候肯定脸都要绿。期待。可以呀，都听主人的。梅川乳罩听到要带自己去看电影，满脸兴奋，抱着陆贤的力度也不自觉大了几分。陆贤随后带他买了杯奶茶，又买了点爆米花，毕竟电影那么长，难免会嘴馋。二人来到电影院大厅，梅川乳罩还想问陆贤准备看什么电影，还没开口，只见陆贤掏出事先准备好的2张电影票。我们今天就看这个吧。电影票上是今天刚上映的一个抗日电影《抗日奇侠》，讲的是抗日年间一群民间的高手帮助抗战的故事。看宣传片貌似还挺不错的，民间奇侠各显身手，可谓十分励志。陆贤去女仆馆之前就买了这个的电影票，就是为了防止梅川乳罩想看别的。见到陆贤拿出了电影票，梅川乳罩也没说什么，反正他今天的任务就只是听陆贤安排。不过当他看到电影的名字的时候，脸上的表情顿时僵住了，眼神中满是疑问，同时用一种不可思议的语气询问陆贤：“这是抗日电影？”陆贤点了点头，给出了肯定的回答：“是的。”听到陆贤肯定的回答之后，梅川乳罩脸上的表情顿时从疑惑转变成了痴呆，眼神中立马从刚才的乖巧变成了不可置信。那眼神仿佛在说：“你确定？你确定要请一个自己这个霓虹人看抗日电影？这合适吗？这礼貌吗？虽说当年的事全是我们的错，但是这么做是不是有点过于离谱？”梅川乳罩现在都快要裂开了。直播间的沙雕网友们看到梅川乳罩的表情变化，直接炸裂开来。来了，终于看到了。樱花妹子都裂开了，她肯定没见过这种操作，哈哈哈哈！哈哈哈哈！我的天，
定眼子都快给我笑裂了。你们快看樱花妹的表情，都已经怀疑人生了，简直比之前那个用游戏币付款的妹子还要震惊。樱花妹真会气，早知道不接你这个单子了。主播这么做虽然不犯法，但是缺德呀！哈哈哈哈！何止是缺德呀，简直就是不当人！真绷不住了，我先笑为敬，哈哈哈哈哈！樱花妹，你礼貌吗？只见此时的梅川乳照深吸一口气，做足了心理工作，最终咬着牙点头说道：“好的，主人。”他最终还是觉得赚钱比较重要，顾客是上帝嘛。闻言，陆贤这才放心下来，生怕梅川乳照要是不答应，自己任务可就得重新找人了。陆贤这才带着不太愿意的梅川乳照检票，走进了电影院。第一天上映的电影，人果然不少，基本上影院内座位都快坐满了。二人找到位置，虽说梅川乳照很不愿意，但还是坐下，心中全是想着快点看完跑路。毕竟自己一个霓虹人，看抗日片似乎有些不太适合。影片很快就开始，电影开头便是一段历史背景介绍，是关于华夏和霓虹国当初的恩怨，霓虹国是如何侵略华夏，将他们的动机、目的以及过程全都详细描述了一遍。这段故事让座位上的梅川乳照简直如坐针毡，不断转变着坐姿。要知道这里可是华夏的地盘，自己又是一个霓虹人，怎么说看到这些都会感到尴尬的吧？这是自己的祖辈们造下来的孽，现在却由他来承受道德的谴责。陆贤也注意到了梅川乳照的坐立不安，还假意关心了一下他：“怎么了，乳照？你的痔疮犯了吗？”梅川乳照闻言，差点没有一口老血喷出来，但还是硬着头皮回答：“没有，主人。”美少女是不会长痔疮的，嘴上语气还是很温柔，但其实心里已经开始骂娘了。直播间听到陆贤这么问，也都绷不住了，笑死了。主播，你是直男吗？看来这个樱花妹还是有点良心，看到她那副心虚的样子没有？太逗了。为什么我会有一种很爽的感觉？我是不是太变态了？变态的不是你，变态的是这个主播。请霓虹人看抗日电影，感觉也就主播这独一份了。话说这个电影我还在考虑要不要去看的，现在看起来感觉还不错的样子。此时电影里的剧情已经进行到抗日奇侠们发起总攻了。随着冲锋号角的吹响，抗日奇侠们开始冲进了鬼子的包围圈，躲子弹、百发百中那都是小意思，更有抖枪术，在子弹发射的一瞬间以光速抖动手腕，子弹就能够拐弯，射中障碍之后的目标。这种操作将梅川乳照都给看呆了，忍不住询问陆贤：“主人，当年的华夏军人真的都这么厉害一个吗？”梅川乳照的这个问题也给陆贤问住了。他此时对于荧幕上播放的这些民间绝技也是有些感到吃惊，这些东西看上去确实是太扯淡了。枪斗术、包子手雷、飞针杀敌、800里开外狙击，一枪干掉了鬼子的指挥官，这特么简直就是科幻电影了。这个嘛，华夏军人肯定厉害，但是又普没有这么厉害，我就真不知道了。他只好这么回答，因为这电影也确实太扯淡了，完全不符合逻辑，好吧？梅川乳照闻言若有所思，但在他的眼中，那些死去的小鬼子可都是他的同胞，越看越觉得不是那么回事，心中甚至出一种别样的情感。这种感觉就像是自己的儿子惹了事，自己则被老师叫去了学校看监控，监控里面放的是自己儿子和别人打架的视频，结果还没打赢别人，处处被虐的感觉，就很难受。直播间也被电影里的这些画面给震惊到了，他们都意识到这个抗日电影似乎有些不对劲。你们没觉得这个电影似乎有些不对劲吗？收回我刚才觉得这是一部好电影的言论，我道歉。离谱，离大谱，这技术就算是现在也没人能做到呀！这简直就是抗日雷剧了，何止是雷剧，简直就是抗日神剧了！是我疯了，还是这个世界疯了？这可是面向世界的电影啊！为什么我会感觉到在想笑的同时还有一丝丝丢人？不多说，感谢主播带我避雷了，我还准备明天去看的，我都要笑颠了。
电影也好笑，樱花妹的反应也好笑，一时间不知道要笑哪个了，哈哈哈哈！此时的梅川乳照越看越煎熬，自己看的这不是花样老祖宗被虐史吗？关键坐自己旁边陆贤还会时不时问自己，你觉得这一段剧情怎么样？这里的华夏军人是不是能用更好的战术？为什么你们霓虹的军队那么脆弱？你对这一段历史有什么看法？打倒霓虹用日语怎么说？一个接着一个问题都快给他整崩溃了。没想到在异国他乡还要忍受这种折磨，要不是在这边当女仆赚得多，他都想回家了。这钱赚的实在是太煎熬了。干了这么多年女仆，陆贤是第一个给他整破防的。他决定干完这票就回家。此时电影中的剧情已经进行到最高潮的部分，华夏军人正准备朝鬼子部队发出最后的总攻，战场上一片寂静，双方都等待着这最后的决战。随着华夏部队这边冲锋号的响起，一大波华夏军人呐喊着冲出了战壕，手上要么把持着上了刺刀的38大盖，要么直接提起了拉着红绳的大砍刀，目标就是已经溃不成军的敌军阵营。小鬼子，我跟你拼了！山本，我日你仙人！杀呀！老子要你红刀子进去，绿刀子出来，老子他妈炸你苦胆！此时的他们一个个都已经杀红了眼，鬼子们见到这阵仗也是被吓破了胆，但是也只能抽出武士刀准备应战。一时间，战场上乱成了一团，双方开始厮杀在了一起。此时的陆贤又忍不住转头询问梅川乳照：“乳照，你觉得哪一方会赢？”这个问题让他一时间无语到直翻白眼。你说呢？你们华夏自己拍的电影，你现在来问我哪一方会赢，这不是明摆着的事实吗？你是故意的，对吧？你绝对是故意的。尽管心中已经是妈买批了，但他还是面带着笑容，咬着牙回答：“肯定是华夏军队这边会赢的，主人，这点是毋庸置疑的。”直播间听到陆贤提的问题，都快要笑疯了。主播这问题也太高了，这不是明摆着的事实吗？哈哈哈哈，笑死了！主播绝对是故意的。你们快看，樱花妹都被问懵了。如果是在霓虹，这结局还说不定。可是这是华夏的电影呀！天才主播的天才提问，简直人才。此时，荧幕上的战场忽然发生重大变故。本来是拼刺刀的环节，鬼子们居然开始不讲武德，变成了枪战。一时间，战场上的华夏战士们死伤惨重，七零八碎。要知道，一场战争的最后阶段，拼刺刀是为了保存弱方最后的尊严。不投降，那就直接拼刺刀，这都是战争里所有人都会遵守的规则。没想到小鬼子居然直接打破了这个规定，改开黑枪。这一幕顿时引发电影院内观影人员的不满，一个个义愤填膺，像是要冲进去一起搏斗的样子。这小鬼子真出生呀，不讲武德，出生啊！砍死这群小鬼子！众人的反应让座位上的梅川乳照更加不安了，仿佛这一句句话都是在说他一般，让他既愧疚又害怕。因为他自己本身对于这段历史是有一些不认同，持怀疑态度，甚至觉得霓虹当年这么做是正确的。而此时其他人的反应让他一时间感觉自己似乎成了一个罪人。正当他祈祷电影剧情快过去的时候，荧幕上的剧情终于是发生了反转。正当华夏军队要被鬼子们阴死的时候，本部电影的主人公们，也就是电影名字里的那一群抗日奇侠，闪亮登场，加上顶级救场，有拿绣花针的奇侠，一个甩手直接阵阵封喉；有会鹰抓功的，小手一抓，鬼子直接七窍流血；还有会金钟罩铁布衫的，鬼子的子弹和武士刀都破坏不了他的身体；更有最狠的龙爪手，一个壮汉直接将手扎进了鬼子的身体里，轻轻一扯，只见鬼子的身体直接一分为二，血雾横飞。战场上的局势瞬间被扭转，华夏军人以压倒性的优势取得了胜利。影院众人都被这一幕给看呆了，这真是人类能做到的？直播间更是闹成了一锅粥。手撕鬼子，这真是人类能做到的？尼玛，震撼我妈一整年！只是一瞬间，这位兄弟便一分为二。你们懂什么？这是因为这个鬼子想开了。楼上地狱笑话。
真是活久见，抗日电影还能这么拍？不光是网友们，就连陆贤和梅川乳照也蒙了个圈。主人，这就是华夏的奇侠？嗨，是的，当年我们的先辈应该就是这么报答你们先辈的。毕竟你也知道的，华夏的武功可是博大精深。陆贤摸了摸鼻子，承认了这个荒唐的剧情。梅川乳照顿时面色一僵，感情自己的先辈当年就是和这样一群怪物作战，难怪他们打不赢。你就算是换上现代的超级武器，估计也拿他们没办法呀。飞天龙爪手、太极八卦掌、小李飞刀、无敌鹰抓功，甚至还有人能够将你枪里的子弹变成量子纠缠形态。当你相信自己枪里没子弹的时候，那你的枪里就是有子弹；当你觉得自己枪里有子弹的时候，那里面肯定没有子弹。这种究极恐怖的言出法随的能力，打仗的时候只需要大喊一声"我赌你们的枪里没有子弹"，这仗还怎么打？打不了，根本就打不了。这么看来，自己的先辈们当年输得该呀。华夏拥有这种恐怖的阵容，霓虹不输那才是有鬼了。这个主播有点坏，居然斗樱花妹，最主要的是他居然还信了呀！哈哈哈哈，那小眼睛都快瞪出屏幕了。就得让他们知道当年霓虹是惹了一个什么样的存在。虽然电影挺拉胯的，但是能够吓到霓虹人也是不错。哈哈哈哈！没错，这部电影被主播拉到了一个不属于他的层次。这么无聊的电影，硬是让主播变得有意思了，真的溜。随着华夏军队的最终胜利，电影也终于是落到了尾声。陆贤和梅川乳照也走出了电影院。此时的梅川乳照像是松了一口气，浑身轻松不已，因为这抗日电影看得他实在是太难受了。作为这场战争罪魁祸首的后裔，他总感觉旁边义愤填膺的观众们如果知道自己是霓虹人，一定会撕了自己。不过总算是结束了，只不过他这辈子再也不想看抗日电影了。此时的陆贤也是满脸笑嘻嘻，因为任务总算是完成了。看着到账的100万，他怎么能不高兴？他也是第一次拥有这么多钱，这次必须得吃点好的，还得换个大点的房子，再把自己的直播设备进行一下升级处理，最后还能剩下不少。出来的梅川乳照也是伸了个懒腰。Kimoji 总算是看完了，随即又看向陆贤。那主人，我们现在要去哪？陆贤只是想找人完成任务罢了，接下来并没有别的安排，于是说道：那今天就到这里吧，有缘再见。这可给梅川乳照给整懵了，这12个小时还才刚过了2-3个小时，陆贤就准备结束，这让他还以为是自己的表现让陆贤不满意了。为了不被投诉，他连忙询问：主人是觉得乳照哪里做的不好吗？为什么现在就准备分开？陆贤知道他这是想歪了。你做的很好，只不过今天累了，不再需要你的陪伴了。难道主人想要退单？梅川乳照闻言更加着急了。不，我不会退单的，这你不用担心，我也不会投诉你什么，只是我觉得今天的服务已经够好了，你回去吧。这真的不会投诉。陆贤的一番解释让梅川乳照半信半疑，因为这种情况从来没有发生过，毕竟他们女仆店的消费也不低，很少有人会如此豪横，3000买的服务说不要就不要了。不过既然陆贤已经明确了，那他也没什么好说的。本来他就有些害怕，担心陆贤接下来会带他继续去什么抗日基地，这样一来也好，省得自己再一次陷入如此尴尬的境地。梅川乳照在原地想了想，既然这样的话，那送样东西给你吧。什么？陆贤还没听清，转头就看到梅川乳照的脸凑了过来，随即结结实实在自己的脸上啵了一口。梅川乳照的这一举动让陆贤直接呆在了原地。那你？他这还是第一次被女生主动亲吻，顿时感到有种别样的感觉涌上心头。等到他反应过来的时候，梅川乳照此时已经走开了，正站在对面的马路牙子上给自己挥手道别。此时的直播间已经炸了。妈的，我一点也不羡慕。女仆店还有这种服务，下次我也一定要去体验。星星小说网，逗完人家就跑，真刺激。3000元换一个吻，
换我得做5套大宝剑了。你懂什么？你3000元就只能你一个人乐，主播这3000元可是换直播间10几万人的乐，你说谁的更值？楼上说的有道理，请樱花妹看抗日电影，爱因斯坦的脑子都想不出这种好活。发现我居然越来越离不开主播了，一天不看浑身刺挠。忽然屏幕内闪耀起了超级火箭的光芒，是一个名为山上有只企鹅的网友送的，但是并没有在直播间内掀起多少水花。因为陆贤的粉丝虽然只有几十万，但是直播间内的粉丝可是活跃的不得了，送礼物的更是多如牛毛，送超级火箭的也不在少数。他这送一个自然是没什么大不了的，但是接下来网友们发现，这个叫山上有只企鹅的网友不只送了一个超级火箭，依旧还在不停的送超级火箭 X7、超级火箭 X8、超级火箭 X9、超级火箭 X40， 这一动静直接给网友们整高潮了。这种情景可是少见的很，就算是在那些顶流主播里面，也很不怎么可能见到这种父老一下子送这么多的超级火箭。这个山上有只企鹅是哪来的神豪？怎么超级火箭跟不要钱一样？这就是有钱人的世界吗？已经50个超级火箭了都，以前怎么没听说过这个大佬？疯了，绝对是疯了！哪有人这么拿钱砸人脸的？就是请务必这么砸我，我能承受得住。他还在刷60个超级火箭了。直播间此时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在这个山上有只企鹅送的超级火箭上，眼睁睁看着礼物后面的数字不断上涨，超级火箭的数量最终停在了100个上面。陆贤也缓过神来，注意到了直播间的大动静，顿时目瞪口呆，自己这是被哪个土豪给看上了？居然这么舍得砸钱！他连忙感谢这位大佬，感谢这位山上有只企鹅大佬送的100个超级火箭，感谢大佬！这么多的礼物直接将陆贤的直播间的氛围拉高了一个档次，整个平台的滚屏上面都是他直播间的信息，一时间又吸引进来了一大批网友。而这位山上有只企鹅也是发出了一条弹幕：可以继续直播吗？看到山上有只企鹅的弹幕，众人也是明白了他刷这么多礼物的原因，原来是觉得陆贤的直播看不够，想要他继续整活。原来这就是打赏的乐趣吗？我似乎体会到土豪的快乐了。震惊！某不知名土豪怒刷100个超火，只为看主播继续整活，这就是超能力，学不来的。哈哈哈！不过也好，我正好也没看够呢，让主播继续直播，我也沾个光。什么时候我也能一掷千金，只为让主播多播些时间。陆贤看到山上有只企鹅的弹幕，也是有些犹豫。自己今天的任务已经完成了，就算继续直播也没什么内容了。但是不继续直播的话，好歹这个山上有只企鹅也送了这么多的超火，不给面子也不太好。想了想，他最终还是决定下播。直播嘛，讲究的就是一个期待感，所以今天还是到这。反正他现在也不靠礼物收入，于是他还是回应：不好意思兄弟们，今天的直播就先到这里了，我们还是明天再见吧。直播间顿时惊讶万分，我靠，100个超级火箭都留不住主播，主播不会是来体验生活的吧？100个超级火箭都没放在眼里的，这位大佬的超火白刷了。怎么主播像是完成业绩一样，一天一个创意直播，有意思，又得等明天了。看不够啊，看不够！我精神状态不好，就得看主播这种有病的直播才能变正常。世上有这么多像我一样的精神病，我就放心了。在网友们的一阵阵不舍的弹幕中，陆贤关闭了直播，缓了好一会，他才放松下来。看来这种直播还是少整一点，做多了容易让人变得缺德。他时刻提醒自己，这都只是为了完成系统的任务罢了。他不由得又有些开始担心明天的任务会是什么样的逆天了。陆贤摇摇脑袋，还是先舒服点度过今天再说。忽然他想起了任务的奖励还有一个神秘彩蛋，他连忙打开系统面板，发现里面果然有一个任务发放的奖励彩蛋。他不知道里面会是什么，他迫不及待地打开了这个彩蛋，系统的提示音顿时响起：
恭喜宿主获得钢琴技巧大师级、钢琴技巧殿堂级，可让你拥有堪比莫扎特的钢琴天赋。一曲肝肠断，天涯何处觅知音。现在的你，即使去全球的钢琴比赛上，也能拔得头筹。钢琴技巧殿堂级，这有个什么用？陆贤感觉到脑海中确实是多了一点若有若无的东西，但这钢琴他连碰都没碰过，难不成现在就变成了一个钢琴大师？他有些怀疑，但现在他也没办法找个钢琴试试。这大街上哪来的钢琴？只能是算作鸡肋吧。食之无味，弃之可惜，就当没有这个彩蛋。陆贤转身来到了一家手机专卖店，准备将自己的直播设备给更新一下。这台手机用了这么久，摄像头都有点糊了。你好，欢迎光临华国手机专卖店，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助您？走进店内，一位导购员微笑着问道。陆贤都没注意这是华国的专卖店，听说这个手机品牌还是挺不错的，质量和品控什么的都很优秀，算是手机里面的王牌了。整个直播用的手机肯定没问题。你们店有没有摄像头比较好用的手机？陆贤开口询问。有的呢，您跟我来。导购员一听，连忙将陆贤带到了柜台，从货柜里拿出一台手机，展示给陆贤，并且一边讲解：您看，这是我们华果最新推出的手机，华果13。这台手机采用了最新先进的摄像头捕捉技术，能够清晰地捕捉到摄像头内的人脸，并且光速对焦，而且续航也很不错的，采用的是5000毫安大电池哦。陆贤拿起手机，打开摄像头看了看，貌似是很不错，拍照也拍得很清晰。这台手机多少钱？他开口询问店员。这台是11000呢，这么贵？陆贤吃了一惊，他对于手机的价格还停留在2-3千的阶段。店员笑着解释，因为这台是最新款，同时还是最高配置，所以价格相对会比较贵呢。陆贤闻言陷入了沉思，他不是买不起，只是觉得1万买一台手机似乎有些不对等。虽然有钱，但也不能当冤大头。正当他犹豫要不要买这台手机的时候，店门口突然传来了一阵嬉笑声。好了好了，给你买就是了，到时候你自己挑。只见店门口进来一对小情侣，看着挺年轻，应该还是大学生。只见男生满脸宠溺地看着身边的女生，满嘴甜言蜜语。女生听到男生给她买，这才露出笑容。那我要最新那款。行行行，你自己挑就行了，我的公主。两人来到柜台，女生看到陆贤手里的华果13，眼神微微有些嫌弃。在她眼里，陆贤这种穿着的人就是来手机店体验手机的，根本就没有打算买。别问他为什么知道，因为他之前就是这种人。不过今天不同，今天他是真要买。你好，麻烦拿一台粉色的华果13给我。店员一听知道来单了，连忙答应。好的，女士，您稍等。随即便探下头准备去给他拿手机。还是你对我好，亲一口。女生趁这个空档，还对男生撒娇，往他脸上啵了一口。男生顿时高兴得像个傻子，现在估计就是让他替这个女生去死，他都愿意。陆贤只瞥了一眼，便得出结论：这男的是个舔狗。察觉到陆贤的目光，女生顿时不悦。看什么？没见过情侣，还是没谈过恋爱？陆贤并没有反驳，毕竟确实是自己先偷看的他们，不占理。见陆贤不吱声，女生这才骄傲地抬起了头，似乎胜利了一般。此时的店员也抬起头，满脸歉意：不好意思，女士，这边的华果13粉色库存已经卖完了，要不您换一种颜色？没粉色了。女生发出质问的语气。那怎么能行？我只要粉色的华果13。店员连忙解释：实在不好意思，确实是卖完了呢。您看白色的可以吗？不行，我就要粉色的。女生直接拒绝，非粉色不要。男生此时也出言相劝：冰冰，要不还是买白色吧，粉色的这不是没货了吗？女生一听顿时炸了：你什么意思？你是不是不想给我买粉色的？
不是，这不是没货了吗？白色也挺好看的。男生连忙解释，哪知女生却是头一扭，我不管，我就要粉色，你们赶紧给我调货去。店员满脸无奈，这调货也不是他能够决定的事情。正当没有办法的时候，女生忽然注意到陆贤手上那台就是粉色的华果13。喂，别看了，把这台粉色的华果13让给我。女生毫不客气地朝陆贤说道，语气中甚至还带着一丝丝命令的感觉。陆贤瞥了他一眼，又看了看他身后的男生，翻了个白眼，没有作声，随即继续查看着手机的各种功能。女生见陆贤一副吊样，顿时急了，想要和陆贤理论理论。你什么意思？我问你翻白眼是什么意思？陆贤笑了笑，淡淡说道，我只是觉得这台手机给你有点浪费。女生顿时炸毛，给我浪费？你这种土狗有什么资格这么说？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这种人就是想进店来体验一下最新款的手机，其实根本就买不起。既然买不起，就不要占着这台手机，别妨碍我们想要买的人，快把手机让给我们。陆贤闻言差点被气笑，好家伙，这就给自己定性为不买手机的体验课了。但他并不是很生气，和这样的女生并没有生气的必要，而是开口，你怎么看出来我不会买？女生不屑一笑，因为她自己当年就是这个样子，她怎么能不知道？像你这种人我见的太多了，那你自己说，你会不会买？本以为这样会激怒陆贤，身后男生还想要劝解，谁知陆贤却是点点头，丝毫没有生气。那你看人真准。闻言，女生顿时激动起来，承认了吧？我就知道你不会买，别说是不买，就算是买，你付得起钱吗？这可是华果13的顶级配置，你买得起？陆贤将手机在他面前扬了扬，满脸贱笑。那你管我买不买得起？我就体验，就是不让给你。就是玩。女生没见过陆贤脸皮这么厚的，一时间各种撒泼打滚之术都没了用武之地，只能是狠狠抛出一句，果然是个土包子。随即走到一边生气去了，还不忘给个眼神给男生，意思就是让他解决这件事。身后男生见状也没办法，只能陪着笑给陆贤道歉。哥们，实在是抱歉，我女朋友刚才说话大声了一点，你别往心里去。他也知道是自己女朋友的错，但是却没办法对他说什么，只能是再过来劝解陆贤。陆贤看了他一眼，这个男生倒还算是懂点礼貌，相比较他那个女友，就显得很素质高了不少。你女朋友话都说到这份上了，那我不买也不行了吗？麻烦包起来吧。陆贤挥挥手，示意店员付款。他们来是不想买这个粉色的，但是现在他更不想把这个粉色的留给这个女生。男生苦笑，一脸无奈，连忙说道：别呀，哥们，我代替我女朋友向你道歉，你看看能不能把这台粉色的华果13让给我们？女生的脾气他是知道的，要是买不到粉色的，肯定得翻脸。看在你有礼貌的份上，让给你们也可以，我很好说话的，让你女朋友给我道个歉就完事。陆贤瞥了一眼后面的女生，缓缓说道。谁知女生听到这话后更加生气了，瞪着眼睛看向陆贤，给你道歉？开什么玩笑？我难道说错了？你买得起你就买吗？我就不信你一个假装来体验的人能买得起。陆贤闻言只好瘪嘴看向男生，那没办法喽，随即掏出银行卡递给店员，刷卡吧。女生见状冷冷一笑，在她眼中陆贤这都是装的，他一看就是来体验新机的，不可能买得起。他现在就等着店员说卡里的钱不够。可是当店员毕恭毕敬地将手机包装好，连同银行卡一起交还给陆贤的时候，他这才意识到陆贤真买了。奶奶的，他不是和之前的自己一样，是来体验最新款手机的吗？但此时的他并没有对于刚才的言论表示后悔，而是开始折磨她的男朋友。只见他抓着男生的手臂使劲摇晃，哎呀，粉色的没了，粉色的被他买走了都。男生此时也是一脸为难，要是自己这个女朋友态度好点，说不定人家就让给自己了。虽然是自己女朋友的错，
但他又不敢呵斥他，只能站在他的那边。他只好再次上前，想要和陆贤聊聊。哥们，算我给你买下来怎么样？我多出1半的价格。陆贤只是摇头，依旧还是之前的说辞。你说了没用，我说了，除非你女朋友向我道歉，不然没得谈。男生顿时露出痛苦面具，这要是买不到粉色的，自己这个女朋友肯定不会善罢甘休。他只好回头，尝试着说道：“要不冰冰，你给人家道个歉。”叫冰冰的女生顿时炸开了锅，她用难以置信的眼神看向男生：“你居然也站在他那边？你是我男朋友呀！你不帮我拿到粉色花果13，现在反倒还帮着外人教训我，你还是我男朋友吗？”男生脸上的表情更加无奈，他已经习惯自己女朋友的无理取闹了。冰冰，你别这样！他还想解释，哪知女生说罢，直接气鼓鼓地冲出店外，根本不给他说话的机会。此时的陆贤也是看戏一般的看着两人，随即对男生说道：“哥们，你值得更好的人，舍得为女朋友花1万多买手机的男人，在哪不是抢手货？干嘛非得吊死在这一棵树上呢？”男生闻言只是苦笑：“喜欢呗，喜欢可不代表是合适的哦。”陆贤丢下一句话，随即拿着手机走出门外，离开的时候还不忘拿起手机，对着门口的女生得意地扬了扬。见到女生的脸都快气绿了，陆贤这才心满意足地离开了这里。另一边，陆贤此次直播的视频画面再一次被热心网友做成了视频，发到了网上，再次引起一众网友们的讨论。请樱花妹看抗日电影，这简直太魔幻了，简直比哈利波特还要魔幻。当看到视频中樱花妹那怀疑人生的表情时，给大伙都笑喷了。本以为前2天已经是整活界的天花板了，没想到今天更加炸裂，这是何人的不讲？这次真的是直播效果拉满了，那个樱花妹的表情仿佛下一秒就会给主播吃了，哈哈哈哈！樱花妹，你也没说是带我来看这玩意呀！主播这脑洞真的太逆天了，你就是给我10个脑子，我也自想不出这种玩意呀！这才叫直播啊！还有不少主播开始模仿陆贤的直播风格，直播整活搞怪。但是也许是先入为主的原因，别的主播直播这个众人总觉得像剧本一样，完全没有感觉。整活就得看陆贤，看别的我咳嗽。晚上躺在床上的陆贤正用手机查看着江城各地房子，虽说这小房子也不是不能住，但是有更好的选择当然是要更好的，谁不希望自己的环境好一点呢？正当他找得起劲的时候，忽然感觉手机一震，原来是有人给自己发了微信。点开一看，来信者居然是林清柔，就发了一句话：“明天什么时候直播？”陆贤微微有些惊讶，他怎么会问自己什么时候直播？难道这妮子一直有在关注自己的直播？想到这，陆贤笑了笑。之前他还是自己直播整活中的受害者，这才几天，现在就变成看直播的乐子人了。屠龙者终将成为恶龙。想了想，陆贤编辑信息回复了过去：“我也不知道。”这倒没有说谎，他也不知道明天的任务是什么，什么时候发放任务。毕竟没有任务的话，他也没什么直播的必要。另一边的林清柔正趴在宿舍的床上，一双修长的美腿来回摆动。收到陆贤的信息，有些疑惑，他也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直播，难道还不知道？林清柔小嘴一撅，还以为陆贤是单纯不想告诉自己，顿时觉得有些不满。他认为自己现在和陆贤应该也算是有点朋友关系了吧，朋友之间居然还隐瞒。想到这，他又发了一条信息：“不想告诉我。”看到这条信息，陆贤也不知道该怎么回了，因为他是真不知道呀。想了半天，林清柔又发来一条信息：“那你能不能先把直播内容告诉我？”此时的林清柔兴奋地在床上扭动得像一条蛆，她实在是太想看看明天陆贤会整出什么花活了。按照前几天的惯例，肯定不会比今天的差劲。今天的请樱花妹看抗日电影就已经让她笑得肚子疼了。平时她都不看直播的，也不知道为什么，现在居然就爱看陆贤的直播了。或许是因为他的节目效果实在是太好了吧。见到林清柔居然想要知道自己明天的直播内容，
陆贤也很无奈，别说他了，他自己都还想现在知道呢，只好回了个我也不知道，明天才知道，哭笑不得。JPG 发送之后，陆贤打开了林清柔的朋友圈，他想看看林清柔是一个怎么样的人。第一条是前天发的一条朋友圈，文案是这该死的毕业论文怎么查重率越改越高，下面还配了2张论文的查重图片，第一张查重率 20%， 第二张 25%， 看样子是被毕业论文给整破防了。不过原来他已经是大4的学生了吗？陆贤稍稍有些惊讶，毕竟年级从外表是看不出来的，他还以为林清柔是大2学生。第二条是江城大学的校园钢琴比赛信息，估计是学校内的转发要求，没什么可看的。再翻到下一条，是上个月发的朋友圈，文案吃面还是得吃俺妈做的，同样是配了2张图片，一张是碗阳春面的图片，另一张是林清柔的自拍照，看上去平平无奇，但是后面的 BJ 引起了陆贤的注意，这貌似是比萨斜塔，还去国外旅行，看样子家境应该挺不错的。之后就没有其他的朋友圈了，只显示1个月内发的朋友圈。见之后，林清柔没有再回信，陆贤也放下手机，进入了梦乡。另一边的林清柔见陆贤回信，以为他是不想说，毕竟陆贤是主播，需要靠这些创意吃饭。如果被传播出去，被别人抢了线，那可就亏大发了。想到这，林清柔也表示理解，索性也不再询问。转眼时间来到第2天早上，陆贤起床，伸了个懒腰，第一时间打开了系统面板，看着眼前系统面板上最新派发的任务，陆贤再一次陷入了深深的沉默。今日任务：参加钢琴比赛，坚持到决赛，并且在决赛演奏一曲《世上只有妈妈好》。沉默了几分钟，陆贤突然大笑了起来，笑得很大声，笑得很颠。旁边要是有人，一定会认为他疯了。但是陆贤只是觉得这个狗系统是真特么的太狗了。他本来还在疑惑，昨天的彩蛋为什么要给自己开出钢琴技巧殿堂级，这玩意对自己也没什么作用。感情是因为今天的任务就和弹钢琴有关，合着你这是根据答案出题是吧？人至贱则无敌，系统至贱则自己骂娘。在钢琴比赛的决赛上面演奏《世上只有妈妈好》，这无异于玩游戏打终极 BOSS。众人以为你会用绝世宝剑斩杀魔王的时候，你反手掏出一把锈迹斑斑的铁剑，这不纯扯淡吗？他已经想象得到时候是一副怎样的尴尬场面了，绝对会给场上的裁判们一个大大的惊喜。不过相比较这个，陆贤此时更加担心另一个问题，这个任务的前提是要进入决赛才行。以自己对于音乐一窍不通的情况，真的能顺利进入决赛吗？更何况还是需要有技巧的乐器。钢琴虽然有钢琴技巧殿堂级，但是他在脑海中根本就感受不到自己对于钢琴有任何的理解，也感受不到应该怎样去弹钢琴。难不成这殿堂级的钢琴技巧都是假的？现在的他需要找一架钢琴试试自己的水平才行，不然还等不到决赛上丢脸，再出赛自己就直接把脸丢光了。问题是哪里有钢琴用呢？难不成自己还得买一台钢琴？想了半天，他想到了一个有钢琴的地方，那就是附近的一个商场里。他去过那边，商场中央摆着一台白色的钢琴，貌似是可以让人上去弹的。他果断出门，来到了那个商城。出门之前还不忘戴上鸭舌帽和口罩，毕竟现在不用直播，能不丢脸还是不丢脸了，这脸还是留到决赛的时候丢吧。不戴口罩和帽子的话，怕被熟人认出来。进入了这个商城，里面的客流量不算多，可能是因为上班日的原因，这让陆贤心里稍微放宽了一点。找了半天，终于看到了位于商城中心的那架白色钢琴。白色钢琴一尘不染，琴身上还有一圈鲜花。钢琴被摆在了一个3层阶梯的台子上，看样子似乎只是起到一个装饰的作用。钢琴的周边还有半人高的围栏，估计是怕熊孩子上前玩坏，也不知道能不能弹。不过还好，钢琴边上有一个看上去像是安保的人，上去询问一番就知道了。你好，
请问这架钢琴我可以上去试一试吗？陆贤来到安保面前，尝试询问。安保人员瞥了陆贤一眼，没有说话，而是一脸严肃的用手上黑色的警棍敲了敲一旁的立牌。陆贤将目光朝那边看去，只见立牌上写着一段话：钢琴体验5分钟60元，10分钟100元，请小心使用，损坏必究。原来是要收钱，不过这也算合理。要是谁都能上去弹，很容易被一些没素质的人弄坏。毕竟一架钢琴也不便宜，5分钟60元，对于陆贤来说还能接受。于是他再次看向安保，询问道：“怎么交钱？我想用个5分钟的。”安保依旧没有说话，而是用警棍敲了敲旁边的收款码。陆贤顿时会意，连忙扫码付了60元，随即将付款证明给安保看。他这才点了点头，将一旁的围栏挪开，示意陆贤进去。从始至终脸上的表情没有丝丝变化，不由得让陆贤怀疑这个安保是否会说话。但他也没有考虑这些，直接走上台，来到了钢琴面前。这架钢琴貌似是比较普通的那种，只不过样子看上去比较好看，想来也是就这么摆在大庭广众的，应该也不会是什么特别贵重的物件。不过对于陆贤来说，这都没什么区别，反正只要能用就成。他坐上钢琴凳，脑中依旧感觉不到任何钢琴的技巧。不过钱都花了，也不能浪费，于是伸出双手放在琴键上。就当他开始抚摸琴键的那一刹那，就感觉到似乎一道电流击中了自己，双手如同肌肉记忆一般开始在钢琴上轻按，脑海中如同泄洪一般浮现出许多的钢琴曲目，各种弹钢琴的技巧也同一时间钻进了陆贤的脑海中。眼前这架钢琴此时在他的眼中仿佛被分解，每一个琴键应该什么时候落下都有了明显的轨迹。毫不夸张地说，他现在就是一个钢琴大师。一时间他也沉浸在了这个状态里。只见他手指翻飞，在钢琴上划出一道道优美的弧线，优雅的琴声也随之传出，一时间吸引的一众商城里的路人驻足观看。他们虽然对于钢琴没有什么理解，但是别人弹得好不好听，他们还是能听出来的。一时间不由得引起众人议论：这人谁呀？钢琴弹得不错呀，戴着口罩和帽子，谁看得出来？不过弹得确实是好听呀。这曲子我记得好像是叫什么老农，什么老农？这特么叫卡农。之前也有人上去弹，那可都比这年轻人弹的要差多了。一个路人搓了搓自己的手臂，我的天，这首钢琴曲居然还能这么弹，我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人群中传出的都是赞叹之声，纷纷对于陆贤的琴技表示惊讶和赞许。此时的陆贤也是彻底沉浸在了弹钢琴这件事情当中，丝毫没有注意到周围已经都围满了路人，仿佛现在钢琴就是他身体的一部分，演奏这首曲子就如同平常的呼吸喝水一般自然。一时间，周围越来越多的路人被陆贤的钢琴技巧给吸引了过来。偌大的商城一时间都变得寂静，只剩下商场中心的钢琴声婉转飘扬。不只是1楼，其他几层楼的路人也都纷纷停下脚步，从护栏往下看，想要看看是谁在演奏钢琴曲。这曲子绝美呀！怎么会有人能将卡农弹得如此治愈？今日闻君奏一曲，如听仙乐耳暂明呀！这人难道就是商城宣传的那个李峰？人群中突然有人惊呼：应该没得跑了，我都看到广告了，说好了今天要请李峰来演奏的，就是那个全国冠军。此时的商场外面，商场老板正在门口踱着步，像是在等待着什么。没过多久，一辆汽车驶了过来，缓缓停在了商场老板的面前。商场老板见状，连忙迎了上去。只见从车上下来一个穿着西装的男人，准确的来说，应该不是西装，而是燕尾服。他长得其貌不扬，但是却有一双修长好看的双手。李峰老师，您终于到了。商场老板笑着说道。眼前这个穿着燕尾服的男人，就是江城有名的钢琴家李峰。据说他曾经获得过全国的钢琴比赛冠军，从此一炮而红。虽然现在已经是快40岁了，但是在钢琴界依旧拥有很高的名誉，算是有名的钢琴大家了。
这次商城老板可是花了高价钱，托了关系才请来他在自己的商城进行表演。李峰只是微微点头，维持着钢琴家的优雅，说道：“我时间宝贵，下午还有其他的工作。你的场地现在准备好了吗？”老板连忙说道：“场地和钢琴都准备好了，现在只需要您进行弹奏就行。他已经提前进行了宣传，相信一定能吸引很多的顾客。”李峰点了点头，挥了挥手：“那你带路吧。”商城老板连忙带路，将李峰带进了商城里面。但是，一进商城门，老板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平日里热闹无比的商城，现在怎么变得如此安静？而且居然连一个人都看不见，这让他顿时有些脸上挂不住。今天他可是请了李峰呀，就这种客流量，让李峰来演奏，那不是在吊他的价吗？他只好有些尴尬地看向李峰。李峰老师，今天可能顾客上班去了，不过好在李峰并不在意这些，收钱自己演奏就行，并不在乎有多少观众。商城老板这才松了一口气，继续带着李峰朝商城中心走去。但是越往里面走，他们就越发察觉不对劲，怎么这边的人开始变多了，而且还传出一阵若有若无的钢琴声。直到来到商城中心，这才发现人居然都聚集在了这里，而且为李峰准备的钢琴台上，现在居然有一个看不见脸的年轻人正在弹奏。商城老板顿时怒不可遏，他明明让人守在这里，不准别人碰钢琴的，怎么现在居然有人在用？他顿时一脸歉意地看向李峰，实在不好意，还没说完却被李峰打断：“别说话！”只见李峰一脸严肃，正神情专注地看着台上的陆贤，他那忘我的姿态，精准又富有感情的琴声，一时间让这位钢琴大家也为之动容。这首卡农简直是已经弹奏到了顶峰的程度，就算是李峰他自己也没有办法弹奏到眼前此人这种程度。此时台下的李峰已经震惊到无以复加，台上这个人到底是谁？有这种钢琴实力，在圈中应该很有名才对。只可惜陆贤戴着口罩，李峰看不到他的脸。这琴声完美，太完美了！李峰闭上眼睛喃喃自语，仿佛听到了什么了不得的东西一般。只有旁边的商城老板一脸懵，这琴声难道有什么特别的吗？对于他这种不晓乐理、天生音痴的人来说，根本听不出陆贤弹的钢琴有什么不同之处。你们既然已经请了这么一位钢琴大师，为什么还要请我呢？李峰语气中带着一丝丝质问，询问商城老板。在李峰的眼中，这无疑是一种羞辱。哪有啊，台上这人我根本就不认识呀！商城老板也是冤得很，自己明明安排人守着钢琴了，怎么还是有人上去了？就在此时，一个穿着保安衣服的人急匆匆走了过来，正是商城老板安排的那个保安。见到他，商场老板直接一顿劈头盖脸：“你怎么回事？不是说好了让你守着钢琴的吗？怎么有人还是上去了？”这个却是保安一脸委屈：“老板，我就上了个厕所，不是由您安排另一位新入职的保安替我这才离开的吗？”新入职的保安？商城老板闻言一愣，随即大发雷霆：“放你的狗屁！还撒谎！你难道不知道这个商城里就你一个保安吗？那你不知道多请几个？”小保安本来还想吐槽两句，却是被老板的眼神给吓了回去。不远处，一个同样穿着保安服装的人正提着立牌跑路。此时陆贤弹奏的卡农已经来到了最高潮的地方，整个商城的人的情绪此时仿佛都被调动了起来。李峰也是一脸凝重，如果这一段陆贤也能做到完全没有失误的话，那这就是一次完美的钢琴演奏。只见陆贤按着琴键的手丝毫没有因为不断活动而变得僵硬，反而越来越灵活。直到一曲终了，众人还有些缓不过来，陆贤双手盖在钢琴上，缓缓吐出一口气，这才发现身边居然已经围满了人。他连忙站起身，一时间整个商城响起了雷鸣般的掌声，经久不息。奶奶的，太好听了！这一曲过后，我感觉自己的灵魂都得到了升华。这小伙子到底是谁呀？这钢琴弹的简直比我二奶奶家的地道还要地道。他是李峰？我记得李峰没有这么年轻的呀，不像是李峰，
要是李峰肯定露脸了。再来一首，再来一首。此时的陆贤哪里还有心思再弹一曲，只想着怎么快点离开这里了。于是朝台下的路人们鞠了一躬，随即果断埋头冲出了商城。这让本来还想认识一下陆贤的李峰之间有些失落。钢琴弹得这么好，一定是一个说不定在全国甚至全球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自己认识一下肯定是大有好处。只不过这才一眨眼的功夫，陆贤就没看见了人影，让他有些遗憾。李老师，那现在你可以进行表演了，我马上安排人给你布置场地。商场老板见陆贤离去，连忙说道。哪知李峰却是摇了摇头，今天的演出就算了吧，我想现在的人们应该也不乐意听我弹的钢琴了。他也说的没错，此时的大众依旧还沉浸在刚才陆贤的演奏中，如果现在自己上去进行表演，那就变成了东施效颦一般，只会引人发笑。因为陆贤刚才那一曲卡农实在是太完美了，挑不出任何毛病，即使是换他来，也不可能不出现半点差错。说完这句话，李峰随即转身离去。